爹爹才刚嗝屁，后娘和继兄就要将我卖给别人配冥婚。不好了，11出大事了。春妮，发生了啥事？我阿娘催我过来，让你赶紧逃走，你娘要把你卖了。陈11愣了片刻，又若无其事继续砍柴。这不是迟早的事吗？春妮见状更是急了。我说11，你阿娘都要把你卖了，你咋还无动于衷呢？我若是不砍完柴，回去又得挨毒打的。自父亲先去，陈11就知道迟早会有这么一天。逃，我又能逃到哪去呢？我一个孤女，兜里没钱，身上无衣，说不定在某个寒冷的冬日就被冻死在某个角落，被野狗分食。可你要是被卖了，就不是一个人，而是一个物件了，是得让人随意打杀的。你看我如今还能算人吗？顶多算个牲畜。不是，牲畜比我要值钱些。春妮，我怎样都可以，有口饭吃就行。陈11才把柴放了下来，一个比他高点的男孩就指着他趾高气昂的叫嚣：今天的柴火怎么这么少？你是不是又偷懒了？陈11视若无睹，边向外走边淡淡的回应：你阿娘要把我卖掉了，这砍柴的活你以后自己干吧。你要去哪里？陈11双眸很是平静，去看看你娘把我卖去哪，要一起去看热闹吗？村头的大榕树下，全村的人几乎全部到齐，都在围观吕二娘和牙婆子讨价还价。谁不知道我家闺女10里8乡干活的好手，人又乖巧懂事，长得还漂亮，你买了绝对稳赚。哟，马家卖女儿不是这般说，可拎出来就没几个好货色，且等等看吧。此时陈11走到吕二娘的身旁，蔡牙婆子一瞧，手指着陈11，满脸的不可置信：这就是你要卖的女儿？吕二娘笑的都露出牙花子了。可不是吗？我说的没错吧？我女儿生的美，和那天上的什么？滚犊子！蔡牙婆子脸色很是难看。别和天上的嫦娥比，她没那个本钱。我随便去乱葬岗提一具骷髅，也长得比她好。让开，浪费我时间。吕二娘闻言急了，提脚追了上去。哎，我说婶子，你听我说嘛。吕二娘在蔡牙婆子耳边窃窃私语几声，牙婆子的脸色才好了一些。看样子应该是成了。陈11双眸漆黑，看着不远处的牙婆子，朝自己招了招手。孩子，跟老婆子我走吧。孩子，有爹宠娘爱的人才能叫孩子，没爹没娘的有另外一个名字，叫过。这时一个清脆的童声响了起来，正是后娘吕二娘带来的儿子。有爹生没娘养的哒哒哒，终于要滚了，整日赖我家里白吃白喝，脸皮子都不要了。陈11默地站住，转身朝他走去，接着拎起他的衣襟，抡起拳头揍了上去。吕二娘见状气急败坏：你这哒哒哒的，怎敢欺负我的乖儿子，反了天了你！银子已经给了你，他就是我的人，敢朝我的人动手，你也不掂量自己有几斤几两。说完又朝陈11瞪了一眼：还愣着干嘛？还不滚上车？莫非要老婆子3请4请吗？牛车上还有几位年龄相仿的女孩，同样有着和陈11相同的命运。过去的悲哀已然远去，可未知的前程是否依旧不堪呢？感叹过后，陈11小心翼翼地问蔡牙婆子：婶子，请问我们是要被卖去青楼吗？蔡牙婆子微微睁开下垂的眼皮，漫不经心地扫了他一眼。哈哈，青楼你还不配。说罢，他又看向坐在一旁的蔡牙。你说我怎么就跟下了降头似的，要了这般下等货色，该不会砸自己手里了吧？我蔡婆子可从来没做过亏本的买卖哟。怕什么？卖不上高价钱就往深山里面塞。那些瘸腿鳏寡，有点特殊喜好的，几个兄弟穷得娶不上媳妇的一大把，怎样都亏不了您。小丫头们闻言顿时吓得直发哆嗦。然而陈11却异常的冷静。以前阿爹还在的时候，我哭过多少次，可阿爹总是说：然的，哪个姑娘不是这样？想到这里，陈11苦涩一笑：连爹爹活着的时候都不是我的倚仗，我的泪水不过是水而已，寒风一吹，便连痕迹都找不到了。如今的我又有什么好哭的？只是为了1毛钱，继母就把我卖给人牙子，我和几个女孩被锁在柴房里，饿了整整3天3夜。这里太可怕了，我们要怎么办？如有机会，一定要趁这段时间卖出去，否则超过8日，去的地方和死没啥区别。你如何懂得这许多？我被卖2次了，自然懂得。第4日，陈11还有其他几位姑娘被喊了出去。徐管家，怎敢劳驾您亲自来？要什么人，派人唤一声即可。只这几个？这几个都是从淳朴农家来的，保管老实听话。这个姑娘长得美，穿蓝衣裳的可不得了，会识字，旁边的绣活不错，皮肤白皙的那个脑子活络。轮到陈11的时候，蔡牙婆子停顿了一会。这个嘛，老实。徐管家扫了眼这几人，缓慢摇了摇头：你都瞧不上，稍等片刻，我马上换一批人来。陈11见状，连忙朝徐管家跪下磕了
徐伯伯，你把我买了去吧，我能干活，什么脏活累活都能干，而且我还吃得少，每天只要吃1顿就行。也不知道是哪句话打动了徐管家，他又重新仔细打量着陈十一。骨相还可以，就是长期少吃少喝。行了，就他吧。蔡牙婆子愣了好一会儿，脸上连忙堆起了笑容。好嘞，徐管家眼神好，又心善。陈十一跟着徐管家来到一处高墙深巷里，徐管家与一个青衣婆子嘀咕了几句。不一会儿，青衣婆子朝陈十一招了招手，凌厉的神色扫了一眼，似乎很不满意。徐管家的眼神真是一年不如一年，什么样的都往府里添。嘴里虽唠叨，但还是带了陈十一进了院内。新来的徐管家说大厨院缺人，寻了个踏实能干的过来，手上都是茧子，是个能干活的。行，人带来了，我走了。孩子，把头抬起来。陈十一抬起头，面前是一张笑意盈盈的脸，很是和蔼。他拍了拍陈十一的肩头，走，我先带你去安置，完了给你派火。一个方正的房间内并列排了很多床铺。我以后是住这吗？妇人瞧着陈十一一脸的稀罕样，抿嘴笑了。他指着靠墙的床铺，你就睡那里，把这套衣衫换上，头发挽成髻，绑上蓝丝带，这样方便辨认是哪个院里的，千万别弄丢了。这一刹那，陈十一有点晕晕乎乎的。我不仅住了青砖大瓦房，穿上了新衣，还戴上了丝绸的发饰。你叫什么名字？陈十一。你是买来的丫鬟，不能有姓，你以后就叫十一。我是大厨院的管事，大家都唤我石姑姑。陈十一在石姑姑的安排下，在大厨院里做个烧火丫鬟，这点活对陈十一来说简单极了，而且这里的人对他很是和善。到了吃饭的时候，陈十一看着碗里的一块肉和一个鸡蛋，我有多少年没吃过肉了，从没想到有一天我也能过上神仙般的日子。吃完饭没多久，大厨院扭进来一个女子。二少夫人的养颜汤好了吗？自是好了的。你担着，跟我走。陈十一原以为他住的地方是天宫，到了内院才知道什么是掉落人间的仙底。住在这里应是能多活几年。正在这时，忽然人声繁杂，哭泣声、求饶声、仓促的脚步声，甚是凌乱。陈十一感到十分不安。是出了什么事吗？他进侯府刚过上好日子，可下一秒侯府就被出什么事了？官兵来了好多，快逃，杀人！陈十一快速地往他的住处奔去，因为那里有他唯一的就医，还有那床塞满棉花的被褥。突然，他看到草丛里闪过几丝暗淡微弱的桂色，不会是金子吧？陈十一的心扑通扑通，一种羞耻的想法弥漫心头。捡还是不捡？到处都是逃亡的人，到处都是乱窜的官兵，这么混乱的场面，捡了没人知晓的。有了钱财，我以后的日子应该会过得好些。最终，金钱的诱惑战胜了理智，他的双腿忍不住朝那处奔去。咦，是2颗金丸子，想必是从哪个贵重首饰上掉落下来的。他握紧在手中，心中万分紧张焦灼，快步走到转角处，突然一柄明晃晃的刀刃架在他的脖颈上。陈十一惊惧抬头，世子，莫再负隅顽抗了，束手就擒吧。圣上并未下达旨意，本司奉圣上口谕，温宿侯府涉嫌贪污云县苗五镇修筑堤坝款，数目巨大，令人发指。老侯爷在宫内已被扣在皇城4大狱，一众家眷扣府衙大牢，听候发落。再次清醒的时候，陈十一已经端坐在牢房的一角，看着地上到处乱窜的老鼠发愣。没想到午时那顿丰盛的膳食竟是我的断头饭，看来我真的是受不住这泼天富贵。牢房内阴森森的，陈十一倒是不怕。柴房、山沟里、芦苇地、大树上，我哪里没躺过？就这样在牢房度过一晚。次日就有官差把他提出来，陈十一很是害怕。官差大人，不会是要砍头吧？再看这边，温夫人看着自己儿子，眼神凄然，甚是悲伤。这可怎么办啊？侯爷现在生死未卜，我都不知道是何缘由，一夜之间竟成了这般模样。母亲不必如此担心，父亲暂时没有性命之忧，暂被圣上流放到北地，我们与他分离开来，只流放千里。我们这一家子都是未曾吃过苦头的，这么远的路程，只怕会丧命于此。吴敬辉还念着你这面恩情，我托他给留了个丫鬟，一路上可以照顾你们一二，不怕的。大家听得温之恒如此讲，所有的目光全部聚集到一旁默默无闻的陈十一身上。陈十一抬眸，而他现在脑海里反反复复都是那个官差的声音：流放。我就是那个可以一路上照顾他们的大冤种。他心里不由得升起一丝绝望。以前在向阳村的时候，偶尔听的人们讲趣事，说哪家王公贵族得罪了圣上，干了坏事，被流放之类的。而流放是仅次于死刑的死刑，大部分人是要死在流放的路上，剩下的都死在流放地。至今还未听过哪个能活着回到京都，我就不明白了。所有的奴仆都放了，为何偏偏只留得我一人？他走向旁边的官差，讪讪地说道：官爷，我不认识他们，为什么要把我送去流放？我真是冤枉的，你可以放了我吗？那官差也是莫名其妙的：这我可说了不算，你已经是被定下来的囚犯。我只是想活下去，为何这样艰难？温之恒听了很是不耐，一个小小的婢女竟然敢无视他们。你过来。
陈十一走到温之恒的身边，温之恒上下打量着面前这个瘦瘦弱弱的婢女。你如今的身份是我温之恒的通房丫鬟，地位上了不止一个层次。一路上你只管照顾好我的家人，以后荣华富贵少不了你的。什么是通房丫鬟？你现在还带着枷锁，如何空口白牙许别人荣华富贵？我不是3岁小孩，已过了别人连哄带骗的年纪。你快去和官差说一声，把我放了。温之恒听得甚是愤怒。我告诉你，你这辈子只能跟着我们去流放。到那荒无人烟的地方去，随你定死，饿死。你看我会救你分毫，识相的就给我听话，明白吗？我不明白，这么多奴为何要选我？再说我也不认识你，凭什么让我照顾你？就凭你曾经吃过侯府的饭，你的卖身契都拽在侯府手里。可是我只吃了1个鸡蛋，1块红烧肉，我不要去流放。陈十一越想越难过，于是嚎啕大哭了起来。就这样，陈十一被迫与温府一家人一起流放了。陈十一倒是无所谓，但这几位养尊处优的夫人小姐们就不行了。官差大人，能不能休息一下？我们真是又累又渴，走不动了。快走快走，每天必须要走50里路，再不走天都要黑了。好不容易50里路走完，天色已经暗了下来。官差点燃了篝火，侯府的几位主子围着温热的篝火，瘫坐在地上。陈十一坐的离他们的距离有点远，他单独开了一个火堆。如此寒冷的夜，晚上只怕更难熬。他褪下自己的鞋袜，脚底有些泛红，想必那一家子更加不好受。果然，温之恒看到自己母亲脚底磨破了皮，还淌着血丝，便忙走到官差面前问要。官差犹如看白痴一样看着他：“你们是流犯，没有这个待遇，有饭吃就不错了，还想要，天真的不行。”他走到陈十一身边，命令道：“你明天背我母亲走，她的脚底起泡裂开了。”不背。你敢拒绝？我为什么不敢？温之恒怒视着油盐不进的陈十一，转而语气又软了下来：“你帮我背母亲，让我做什么都可以。”陈十一抬头看了温之恒一眼，摇头道：“你可以自己背。我身上带着枷锁，不然何至于求你？”这搞得好像谁没带锁链一样。再说，你那边也有2姑娘，年纪比我还大。温之恒双眸微闭，叹气道：“他们算了。”陈十一远远地看了那一堆人，沉默了一会，然后摸索着朝黑暗中走去。温之恒眼睁睁看着几人红肿的腿脚，难受极了。忽然，陈十一走到他们旁边，把刚刚采集的小飞蓬野草丢在他们眼前，把这个草捣成汁，敷在伤口上，可以消肿止血。谢谢你，小姑娘。次日，他们的腿脚果然都好了很多，走起路来也不是那么疼痛。温之恒看着众人稍微好了一点的状态，心下微安，慢慢靠近陈十一道：“多谢。”那要可值3个鸡蛋。温之恒愣了一下，好，我先欠着，到了地方我会还你的。春雨绵绵不绝，道路泥泞不堪，一路实在太难走，不止温家人叫苦连天，押解犯人的官差也很是头疼。陈十一跟着众人歇息的时候，他拔了几把干腿，编了几条长长的草绳，缠在自己的鞋上，防滑还防泥。温之恒看见陈十一做的，眼眸炙热：“你给我们每个人都缠上草绳，我给你10个鸡蛋。”他知道他在说什么吗？鸡蛋太多，吃不完容易坏。温之恒耐心地问：“那你想要什么？”我想要你离我远一点。温之恒被气得脸色发白，却又无可奈何。这个丫鬟软硬不吃，摆明了就是不想管我们。都说给鸡蛋了都不好使。没一会，陈十一蹲在瑞儿身边，给他双脚缠上草绳。瑞儿双眸水润润。瑞儿，谢谢姐姐。陈十一听得软软糯糯的哭声，眉眼弯，泥泞的道路实在难以前行。看来要选择原地休息，只好明日再多加10里路。官差选个稍微平整的地方，温家一家人围着一个篝火静坐了下来。而陈十一依旧自己捡柴火。忽然，他惊喜地发现这块地上有野生红薯，于是他赶紧用树枝挖。今晚可以吃到烤红薯。他赶紧把红薯丢在火中烤。忽听的一个声音朝他喊道：“喂，你怎么把吃的丢了？”陈十一抬头看见温家的小姐一脸的可惜，对于他的行为感到不可思议。旁边的温之恒赶紧把话圆了起来：“柔儿，烤红薯就是放在火中烤的，不是丢弃。”那小姐一听，脸色讪讪的，有点尴尬羞赧。陈十一没有回话，只静静地待在篝火旁，尽量把火烧得旺一些。不一会，红薯香甜的味道飘荡的到处都是，流放队伍里都是咽口水的声音。陈十一剥开烤好的红薯，小心翼翼地尝了一口，又甜又烫，咽下肚里，感觉整个人都是暖，舒服极了。忽然，一个软糯糯的声音在耳边响起：“姐姐，我也想吃。”陈十一抬头，看见瑞儿眼眸冒着绿光，馋得流口水。他又从火堆里掏出来一个，递给了瑞儿：“小心点吃，当心烫着。”谢谢姐姐。瑞儿小心翼翼地吃了2口，便低着头小声说道：“姐姐，我能给祖母吃1口吗？”陈十一抬眸往温家人那边一扫，其实他是不愿意，有时候给着给着，从开始的感激就会到后来的理所当然。但是这是一个孩子对祖母的孝心，我也不能为难。于是陈十一又递过去2个，这些现在是你的，你要给谁，你自己看着吧。他深吸了口气，揉了揉自己的手腕和脚腕，却听得一阵脚步声离自己越来越近。陈十一抬头一看，立即站了起来。对面的官差上下打量着陈十一，眉头微皱：“这绳子是你打的？”陈十一有些战战兢兢：“是。”“多打几根，我们明天要用上。”说完转身就要离开。陈十一连忙喊道：“大人，可是……”官差脸色阴沉：“怎么不愿意啊？”陈十一急忙摆摆手：“
不是，只是……那官差打断了陈十一的话，手指指着温家人问：“你和他们是一伙的？”陈十一不情不愿地点点头。你把绳子弄好了，我把你的脚链取了，安心做事，亏待不了你。陈十一听见后，简直高兴的心都要跳出来。只是官爷，那绳子需要割草，我没有刀，就要花很长的时间拔草。就算是我再能编，再能熬，明天也编不出来那么多绳子。官差听了，皱了皱眉头，往前走了，似乎与其他官差商量这件事情。不一会儿，那官差又朝陈十一走了过来，随后递给他一把弯刀。这次陈十一干活可带劲了，只要今晚熬一熬，明天那个乐得生疼的脚链就能被取下来了。熬了一夜，陈十一终于将那一堆干枯的草编成了一根根绳子。陈十一通红的双眼瞧了自己发红的右手掌，有几处都已经破皮了。一想到自己马上就可以把脚链出去，就觉得昨晚熬夜一点都不辛苦。那官差来取绳子的时候很是满意，不错不错。说完就取了身上的钥匙，准备把陈十一身上的锁链打开。谁料旁边一个响亮的声音阻止了官差的行为。大人，这女子是我家的丫鬟，她做的事情都是为主家做的，要取下锁链也是应该取主家的才是。陈十一心里一咯噔，抬头望向那个声音的来源。我辛苦了一夜编织的好绳，结果却被抢占了功劳。你说要给谁取？自然是要给当家主母，我的母亲取了。只希望官差不要听温小姐的话，否则我的苦就白吃了。官差左看看右看看，若有所思一番，随后就抬步往旁边走去。陈十一急忙扯住官差的衣袖。大人，这些活都是我做的，你昨晚答应过我的。你不是他家丫鬟吗？陈十一一听这话，心头瞬间升起一股无力感。活明明是我做的，为什么好处要给了别人？可是在这里能有我说话的余地吗？陈十一转过身，咬紧自己的牙关，狠狠地把这口恶气咽了下去。忽然，那官差又折了回来，脸色很是不好的给陈十一打开了锁链。身后跟着的侯府世子对着陈十一歉意一笑：“抱歉，知柔不懂事，胡乱说了些话，还请你不要介意。”陈十一此刻一阵阵的委屈和心酸，这本来就是我应得的。是知柔强人所难，想占了你的成果是他的不是，以后我会好生管束他。陈十一也有点意外，想不到之前那样疾言厉色的人也会给我道歉。哥，你怎么回事？娘的腿脚都已经发红肿胀了，好不容易得来这个机会，你又给推了出去。温夫人拉了拉温之柔的衣袖：“之柔，你大哥自有自己的成算，我没事的。”温之恒无奈叹息，向着众人解释：“我们脚上都带了锁链，你们又从来没吃过苦，这一路上还要倚仗那丫鬟能对我们帮助一二，把她得罪干净了，以后到了流放地，我们苦点无所谓。瑞儿怎么办？她还是个孩子。”众人听后默不作声了。大哥，以后可怎么办啊？眼看你都要与相府的莫寻烟成亲了，又出了这事，他应该不会等你了吧？不等便不等了吧。我与他的婚事总是一拖再拖，波折不断。5年前他祖父过世，守孝3年，3年过后他母亲过世了，又要守孝3年。如今我等不到他过了孝期，举家流放，想来有福之女，不尽无福之家吧。可他与你青梅竹马。青梅竹马不过自小定了亲事罢了，如今我们这等戴罪之身，连庶民都比不得，就莫要妄想了。我们以后还能回去吗？以后谁又知道呢？这件事情来得太突然，一丝预兆都没有。父亲的事情我都有参与，圣旨上扣的罪名是贪污修地款，这怎么可能？那些来往信件定然是遭人陷害的，究竟是谁有如此大的势力？没有了锁链束缚的陈十一，整个人都轻快了很多。没有吕二娘的催促声响在耳旁，没有砍不完的柴，没有洗不完的衣服，做不完的饭，如今只是走走路，看看两旁的景色。这流放的日子比在向阳村要自在得多。咦，这里竟然会有一棵这么大的榆钱树，刚好中途歇息。陈十一趁机手脚并用，利落飞快地往上爬了去。姐姐，你小心点，别掉下来了。陈十一听得瑞儿稚嫩的声音，折了几根枝干，连忙滑下树来。他把其中一根绿枝递给了瑞儿。姐姐，这是什么？这是榆钱，好吃，今甜的。瑞儿学着陈十一的样子，采了几片放入嘴里，眼神都冒出了光。姐姐，我能不能？还没等瑞儿问完，陈十一连忙再给他塞了几根，摸了摸他的头，拿去吧。瑞儿很是开心，把榆钱拿回到温家那里，一个人塞了一根。祖母，好吃吗？甜不甜？温夫人脸上忍不住流露欣喜的神色。很好吃，瑞儿乖，自己吃吧。祖母吃完了，你就没有了。温之柔拿着翠绿的枝条左看右看，似乎有点不放心。这是什么？真的能吃吗？温之恒笑着说道：“这是榆钱，古籍上记载，这不仅能吃，而且有清热安神、消食化积的功效。”知柔妹妹，快吃吧。那婢女虽与我们陌生，心还是善的，她能分我们吃食就很好了。温夫人点了点头。我们现在落难，就不要挑三拣四的了。温之柔嘴角一撇，以前没见过，我也只是问问而已。流放路上，女孩却发现可怕的一幕：两个官差正在交头接耳，眼神不断朝温家人扫射过去，眼眸中尽是贪婪与算计。陈十一有点惴惴不安，要不要提醒一下侯府世子？如果他们出了事情，我也会受到牵连。正想着，那个官差过来喊他：“
你过来。陈十一不明所以，等他走进了那官差，只听得那官差露出阴险的笑，低声咬耳说道：解开你的链子，就要听本官差的。你去偷偷把你跟着的那个小姐叫出来，不准惊动任何人。办好了差事，给你10个铜板。陈十一一愣，随即大声说道：你找温家小姐做什么？那官差脸色一黑，这个蠢女人简直了，这么大声嚷嚷，我还能动手吗？犯人的房间就在旁边，说不定里面的人都听见了。虽说已经出了京城的地界，但这是老大已经交代过。只是那温家小姐实在是容颜动人，身姿窈窕。这个官差实在气得慌，连忙往一旁躲去。陈十一松了口气，脚有些软，连忙往屋内走去。刚一回到房内，温家众人全部抬头望着他，有不解，有质疑，有愤恨，有平静。陈十一刚闭眼假寐，听得旁边一阵脚步声停留在他面前，他睁眼便看见世子站在他身边，容色疲倦，眼神却很锐利。你很聪明。陈十一想着自己应该要如何回答，然而他却不知道怎么说。温之恒走到院内，等来了那领头的官差。世子有何事找胡某？温之恒神情不卑不亢，眼眸漠然。这么晚打扰胡大人休息，真是罪过。不过希望胡大人管好自己的手下，若是我家人出了什么事情，胡大人也跟着吃瓜落，就不美了。胡大人听得温之恒的威胁，不屑地笑道：世子注意你的口气，你现在是圣上亲下圣旨流放的犯人，早已不是那个高高在上的侯府世子了。胡某在这里能称呼你一声世子，已经给足了你颜面。其他随行的流犯都是几人锁在一条链子上，而我们却可以各自分散，随意而行。我的婢女只是做了一件微不足道的小事，却能把脚链全部取了，想必还从未有犯人受过这种待遇吧。世子明白就好。所以刚刚口出狂言的人必须死。胡官差一听，脸色瞬间凝重起来。这里的事情还由不得你来智慧，我让你全家享受特殊待遇，已是冒了风险，动押解官差，这让我如何回去复命？温之恒眸色极深，淡淡看了胡官差一眼。表面上的功夫做了，温某成了胡大人这个人情，以后的事情谁也说不定。也许只因胡大人这次的善意，前程远大也未可知。你一个流放的犯人，竟然给我画那虚无的饼，那就要看胡大人愿不愿意赌一把。胡官差的神色在忽明忽暗的篝火照耀下显得阴晴不定。夜里，陈十一是被一阵惊呼声给吵醒的。陈十一一瞧，瑞儿双颊通红，唇上红的泛紫，裂了几个小口子，是高热了。他拿了旁边的破碗，装了热水端了过来，给他喂点水。二少奶奶接过水，喂到瑞儿的口中。陈十一又弄了块冰冷的湿布，走进房内，敷在他额头上，会舒服很多。温夫人满脸泪痕感激，姑娘，谢谢你。陈十一低下头，轻声轻语：要及时退热才行，路上没有遮风挡雨的，只怕是难熬得很。可以点刺退热，只是我们连一根针都没有。温之恒听罢，连忙朝外面走去，不一会儿，手上拿了一根绣花针。这个可行。陈十一点了点头，急忙朝瑞儿身上扎了几针，瑞儿才渐渐退热，几人心上的石头终于放了下来。天刚蒙蒙亮，官差就催着上路。陈十一抱着沉睡的瑞儿走在队伍的前面。忽然，陈十一发现了一件事情，那个让我编绳子，也让我叫温家小姐出来的官差不见了。官差领了差事，还能半路折回吗？他忽然想起那晚侯府世子走出去一段时间，他该不会嘎了那个官差？陈十一的心底陡然升起一股寒意。还好，之前我朝他犟嘴，不肯照顾他的家人，他都没有朝我动手，否则小命都要没了。终于快进入房陵境内了。这里的地势环境和京城的完全不同，这里丘陵层峦叠翠，起伏不平。温之柔扶着温夫人，上气不接下气：大哥，还有多久到房陵啊？我真的快支持不住了。我们已经达到房陵境内了，山间路确实难行，再熬个2天就要到地方了。说完，眼眸幽深，时而望着陈十一的方向而去。自从那晚之后，陈十一就开始躲着我，巴不得离我越远越好，而且他眼眸中还有恐惧。我的样子看起来很凶吗？忽然地上传来一阵剧烈的响，怎么回事啊？陈十一抱着瑞儿瞬间定在那里，一动也不动。温之恒也感觉到了异样，警醒的四处望去，瞬间他们毗邻的山体排山倒海般滑了下来。陈十一惊醒觉，以迅雷不及掩耳之势往前逃窜而去。官差等人也着急的四处逃窜。陈十一往后一看，温家人早已不见了踪迹，怀里的瑞儿吓得直嚎啕大哭。陈十一咬咬牙，把瑞儿放了下来，搂着她瘦弱的肩膀说道：瑞儿乖，现在已经安全了，你就待在这别走，我去看看你祖母他们，等我回来，知道吗？瑞儿很是懂事地点了点头。陈十一四处的张望，看到温之恒疯了一般在找人。温之恒看到陈十一，似乎看到了救星，快帮我找之柔，他不见了，他不见了！这里危险，你赶紧带他们离开这里，去前面找瑞儿，我去找小姐。滑落下来的泥土又稀松又黏，走一步腿就深陷入进去一半。陈十一艰难地在稀泥中拔腿四处找寻，小姐会不会被山体冲到下面去了？他立即往下面找寻了去。终于，他在泥石流冲下来的泥堆里看到一头黑色的头发，半个身子被黄泥掩埋。陈十一赶紧冲了过去，把人翻过来，是温家小姐，用手探了她的鼻息，还好，还活着。他来不及喜悦，连忙要把她身子从黄泥中拔出来。温家小姐此时从昏迷中醒了过来，
看到陈十一在一旁把他从泥土里刨出来，嗷嚎大哭。忽然有更大的温之恒已经顾不得，拖着锁链往那出事的地方跑去。温夫人大声唤道：“恒儿，别去呀！”还没跑多远，温之恒就定在那里，双眸又震惊又欣喜。一个满身都是泥的人，背上一个满身是泥的人，步履蹒跚的快步朝他走来。劫后余生的温家人和官差歇坐在一条小河的浅滩旁，温夫人抱着温之柔不停地哭泣。还好，还好，我的孩儿。陈十一躺在河滩上，喘着粗气，一点都不想动弹。真是太累了，从来没这么累过，差一点就没逃出来。温之恒看着一身黄泥的陈十一，嘴角微微上扬，轻声说道：“谢谢你。”陈十一讪讪一笑：“世子，我以后会好好干活，你别把我杀了呀。”温之恒顿时错愕不。我为何要把他杀了？他为何会这么想？我什么时候说过这话？再说，你是柔儿的救命恩人，我感激你都来不及，不要多想。还有，以后不要唤我世子了，我现在只是一个阶下囚，再也不是以前风光无限的侯府公子。陈十一听得他话里的心酸，心里感叹：再怎么落魄，总比我们这些在底层生活的人要好很多吧。那我唤你大少爷吧。温之恒微笑着点了点头。流放生活终于结束，几人被带到房陵县城的一个小镇上。明日开始，男子到风鸣矿洞去上工。温之恒向老头鞠了一躬。大人，请问如何安排女眷？老头撇嘴不屑地笑道：女眷不上工，但也不安排食宿，自己找些活计养活吧。大人，能否指点一二？来日必将答谢。老头意味深长说道：我的谢礼，只怕你给不起。老于，过来。他们带了女眷，你找个房子让他们先住下来。走吧，跟我来。老于带着他们在一处低矮的木房子旁停下。你们就住着吧，1个月600个铜板。什么？就这破地方还要收钱？那你们别住。说完就要关门，温之恒连忙抓了他的手。且慢，小妹不懂事，于大哥别往心里去。只是我们现在身无分文，能让我们先住进去，后期再补上。老于肥胖的身子笑得抖动起来。没钱啊？行吧，我老于心善，1个月后我来收钱。不过那个时候不是600，而是800，晓得不？于大哥实在心善，温某感激不尽。老于很是欣赏温之恒的识时务，笑着点头走了。温之柔见人走远，连忙问道：哥，你如何答应了他？这地方荒无人烟，我们去哪里找这800个铜钱？不答应又能怎样？我们不可能睡在荒野之地吧？先有个遮风避雨的地方，等熟悉这边情况后，再另做安排。而陈十一在他们围在一起说话的时候，已经开始打扫房子。温之恒看着勤快的陈十一，嘴角微弯：你们在这待着别走，前面的树林很大，我去看看能不能弄点猎物换点银钱。陈十一看着这破旧的房子，这房子太潮湿了，这些主子又极其娇贵，住的时辰长了，只怕会生病。很快温之恒回来了，他手上提了2只野鸡，一只肥兔，脸上尽是疲惫的神色，眼眸却带着丝丝的笑意。瑞儿脚步匆匆撞进温之恒的怀里。伯父，你终于回来了，瑞儿好饿。等会伯父给你烤肉吃，鸡腿都给你，好吗？得。正在这时，老于看到温之恒手上提的东西，拿来吧你！嘴角阴恻恻地笑了起来，刚好可以抵半月房钱。场上的人瞬间惊惧，温之柔连忙上前阻止。房钱以后再给，猎物被你拿走了，那我们吃什么？这是我们一大家子今晚的食物。你说什么？于大哥，今日太晚了，实在弄不到吃的，你拿走我们的食物，我们这一大家子就要挨饿了。老于眼眸扫视了温之恒一眼，眼前的人虽落魄，但一身气度令人不可忽视，这样的人我还是不要得罪干净。于是他从身上掏出10枚铜钱丢给温之恒。我老一心善，最是看不得别人受苦，便宜你们了。说完，提着温之恒刚刚打的猎物扬长而去。瑞儿看着到嘴边的肉被别人踢走，瞬间嗷嚎大哭起来。大伯，我肚子好饿，我要吃鸡腿。瑞儿别哭，伯父明日再给你弄来。晚上，几人在破屋里坐着休息。二夫人不知道从哪里得了一个竹筒水杯，正要给瑞儿喂水喝，陈十一瞥了一眼，急忙喊道：别喝！他吼完一嗓子，迅速起身把瑞儿的杯子给夺了下来。只见竹筒杯壁上，一个又软又滑腻的虫子缓缓地爬了出来，黑色的花纹不停地蠕动，甚是恶心。温夫人脸色也甚是难看。这是什么东西？蚂蟥，也叫吸血虫，长在水塘里、田地间。那以后喝水怎么办？我们连个烧水的锅都没有。陈十一内心也很不是滋味。之前流放途中还有人管饭，东西虽不好吃，也不够，至少不会天天寻思着没饭吃要怎么办。而今我们连喝水的问题都难以解决，以后该要如何？实在是太饿了，陈十一睡得很不安稳。房内窸窸窣窣的，似乎有什么动静。陈十一睁开眼睛，借着还未完全熄灭的火光，发现一个极为恐怖的东西。晚上舍不得吃完的饭团被他吊在房梁上，此时有无数只闪烁着金光的老鼠，密密麻麻地爬满了房梁，都想争抢着空中的饭团。而饭团下面正是沉睡的温家小姐。陈十一看着摇摇欲坠的饭团，大声吼道：小姐，快起来！这一嗓子把房内所有人都惊醒了。温之柔迷蒙着眼眸，不知道发生了何事。陡然之间，一大团黑乎乎的东西直接掉落在他身上，然后迅速地四散开来。
温之柔双手抱着头，发了疯的尖叫。陈十一赶忙把疯狂的温之柔给拉了起来。快跑出去！受到惊吓的温家小姐此时双瞳灰败，好像失了生机一般。忽然她跑到温之恒身边，大哥，你杀了我吧，我不想活了，我活不下去了。温夫人一听，立马扑到温之柔身上。你这孩子混说什么呀？别胡思乱想，以后会好的，我们一定会好的。娘，好不了了，我们是罪民，这辈子都别想翻身。我不想每天为了一顿饭汲汲营营，我不想连个安稳睡觉的地方都没有。在流放路上来了月事，只能任由那污血淋满裤子，毫不掩饰的示于人前。那一刻，我好像被别人扒光了衣裳，屈辱至极。娘，我不想这样活着，你让我快点死了吧。温夫人哭得上气不接下气，紧紧抱着温之柔，什么话都没说。等温之柔哭够了，温之恒轻轻拍了拍温之柔，之柔，乖，相信大哥，给大哥一段时间，大哥会重新让你过上锦衣玉食的日子，好吗？冷静下来的温之柔微微点头，以后切不可再说寻死觅活的话，我们大家都要好好的。深夜，温之柔靠在陈十一的肩上，陈十一抿了抿嘴，轻声道：在我8岁那年，有一次高烧的特别厉害，嘴里嘴角都起了水泡，整个人就跟一块可以燃烧的木炭一般。没有药，爹爹说谁不是忍忍就过去了，可我知道我再不吃药就要死了。那个时候为了活下去，我把看起来像药的草一个劲的往嘴里塞，后来不知道是哪一株草药起了作用，福大命大，活了过来。你知道当时支撑我活下去的信念是什么吗？是什么？嘻嘻，说起来不怕你笑话，我只想吃一顿饱饭。我一直在想，吃饱了撑着究竟是什么滋味？小姐，你呢？有没有什么愿望想要实现的吗？温之柔想了很久，轻声细语：去年在皇庭的春日宴上，新月一位郎君，他穿着青衫，手中拿着书卷，桂色的光照在他白皙的脸庞，我怕惊扰他，小心翼翼经过时，他抬眸看了我一眼，他长吸一口气，自嘲地说：我现在的愿望与你一样，但愿能吃一碗饱饭，睡一个好觉。陈十一忙安慰他：小姐，你放心，十一能干活，一定能把你养得白白胖胖的。我等着。第二天，温之恒去了枫林矿洞，留的几个女眷在房子里忙碌，只是现在他们还没吃任何东西。陈十一转头和温夫人说道：夫人，我去周边打听一下，看看哪里能弄到一些吃的。小心一些。温之柔听得陈十一要出去，一脸的不放心。你不会一去不复返吧？陈十一摇了摇头：不会的，小姐，等我回来。陈十一顺着一条宽阔的大路一直走，来到一个小村庄，他看见一个老妇人佝偻着背脊，背上一大捆的干柴，走路颤颤巍巍的。陈十一连忙上前，把她背上的干柴往自己身上揽了起来。婆婆，我送你回去吧。不用，老婆子我能干得动。没事的，婆婆，走吧。不久，陈十一跟着婆婆到了她的家中，一进门，一个妇人迎了上来，看着眼前的陈十一，面露不善。娘，不是和你说了吗？砍柴烧火做饭这些事情不要你做，你只管在家玩耍就是，省得在外面带着不三不四的人回来。陈十一放下背上的干柴，朝妇人抱歉一笑：我看到婆婆背不动了，就帮了一把，你别怪她，我马上就离开。小姑娘，等下。陈十一转头，一个男汉子朝他走了过来，随即塞了一盘热乎乎的馒头给他。妇人不懂事，谢谢你送我能回来，这点子心意你别嫌弃。哇，这热乎乎是美味的食物，可是农家的吃食太金贵了。于是他连忙推举道：我没做什么事情，受不了这么重的礼。给你你就拿着，乡里人直来直去的。陈十一眼眸湿润，点点头笑了。他又问道：大哥，能问你个事情吗？你说。我看到对岸有一栋屋子没人住，如果我想住进去的话，要经过谁同意？哈哈哈，对岸都是流放来的犯人，那里很多房子都是空着的，没有房契一说，大多人住几年后不是走了就是死了，总住不到头。哦，请问一下，这边哪里的水能饮用？对面右边山上有一处清泉，他们都在那里喝水。谢谢大哥。陈十一走后，那妇人翻了个大白眼，指着汉子骂道：你昏了头了，他是犯人，你怎么还帮他？你这蠢婆娘，你忘记二叔家怎么发达的吗？流放到房陵的人都是王公贵族，他们要是翻了身，随便在手指头露出一点钱财，够我们一辈子享用不尽，就损失这么点东西，又不是亏不起，这可以一本万利的事。女孩偷偷藏在草丛里窝尿，结果还没提起裤子，就被人从背后偷袭。你是谁？到我家门前鬼鬼祟祟，想干什么？大哥饶命，我才被流放过来，看见这有户人家，想打听点事情，没有恶意。良久，架在陈十一脖子上的刀才慢慢松了开来。陈十一紧张地转过身，土匪！陈十一下意识想要逃离，不料却被那人给抵在门口。你想来就来，想走就走啊！我……土匪打量了他半晌，忽然嗤笑一声：说吧，要打听什么事情？陈十一咽了咽口水，十分紧张道：我就是想问一下，
那边废弃的院子可以住吗？你想知道可以呀。我这个人无利不起早，你拿什么来交换？我没银子。没银子还打听什么？说完，他不管眼前的陈十一，径直往院子里走了进去。陈十一急忙跟在他身后。我能干活，你有什么活都可以让我干。这里的人谁缺这把子力气？滚出去！陈十一知道他生气了，迅速就往外面跑。刚跑到门口，又被那人唤住。你会做饭吗？陈十一点了点头，会。给我弄一桌子菜作为交换。我告诉你怎么住进那房子里。一进到厨房，发现哇，这土匪的家中很是富足啊！呸呸，此时不是想这个的时候。陈十一手脚麻利的做菜，整了个4菜1汤。做得好一点，说不定他能多提点1、2句，总比我自己胡乱探听摸索要强得多。正在这时，一道洪亮的声音吼了进来：“崔大哥，老梁家的水酒，我好不容易弄来一坛，刚好我这弄了几道硬菜，今晚不醉不归啊！”陈十一端着菜一出来，外面好几个人的目光全部聚集到他身上，其中那个嗓门大的说了一嘴：“崔大哥，你什么时候好这一口？这还是个孩子吧？”可不是，这歪瓜裂枣的，你竟然还瞧得上？这我也不知道从哪里钻出来的，还说自己会干活，那我就让他干了，不用白不用。陈十一听着他们那一堆男人的打趣，也不敢吭声，只管把菜都端上了桌，安静的待在一旁。有鸡有鱼有肉有蛋，永安今天破费了。谈不上，开吃吧，等会凉了。白衫男子喝了酒，吃了菜，似乎很惬意。姑娘手艺不错，哪里人啊？我从京都流放而来。几人一听，夹菜喝酒的手都顿了一下。家里犯了什么事？陈十一摇了摇头。我不知道，我只是个丫鬟，是跟着主家一起来的。几人愣了一会，随即大笑起来。你是说你主家流放，还找个伺候人的丫鬟？陈十一点了点头。怪不得京都来的人哪里能烧得了这么一桌子好菜？你刚才要问那套院子的事，这人也不是言而无信的人，要怎么才能住进去？白衫男子疑惑地问道。哪套院子？就旁边那个。哦，那套院子是无主的，已经荒废了至少5、6年，一直无人居住。没人去住的原因就是修缮需要大量银钱，这里的人大多数都没有钱。还有一个原因就是那院子死的人特别冤，闹鬼。心里有鬼的人才怕鬼，我不怕。几人兴许是喝了点酒，听得陈十一这样说，都纷纷大笑起来。你不怕就去收拾住了。再说老崔在这里，没人敢前来闹事。你们是土匪吗？白衫男子觉得这小姑娘甚是有趣。你见过土匪吗？知道土匪长什么样吗？陈十一摇了摇头。我们可不是什么土匪，我们比土匪更厉害，我们是专门抓土匪的。几人又大笑起来。崔大哥，你这里稍微收拾一下都成了，所以说家中还是要有个女人，虚好了呢的，多好，回头带你相看几个。崔永安撇了一下嘴角，朝陈十一挥了挥手，让他走了。晚上，陈十一便把温之恒带到了这废弃的院子旁边。你带我是过来看这套院子的？温之恒沉默了一会，说道：“11，我现在没有银子，住不起这样的院子。我休息的时候去深山走一趟，打点值钱的猎物，就换这里住，可好？”大少爷，我打听过了，这房子无需房契便可入住。不远处一户人家也是这样住的。他说这边太多空房子，根本无需房钱。周围有这么多空房子吗？这里人烟稀少，大多数都是像我们这般的流放而来，离开的离开，死的死，剩下的身上都没有银钱，就是想住这样的房子，修缮也是一大笔费用。温之恒苦笑，所以我们还是住不起。大少爷，我今天大致看了一眼，这院子有一间屋子盖了瓦片，还挺结实，整修一下能弄出一间干净的房子，其他的我们日后再慢慢修缮。可是我下矿回来就已经很晚，天都要黑了。大少爷，你不用担心，我以前也帮别人修过房子，我会做。温之恒的双眸漆黑闪耀，良久，发出一声轻微的叹息。这些事情和该让男人来做的，你是个女子，无需承担家中的责任。我没事的，大少爷你不用担心。其实我是觉得现在住的地方很不好，要租钱不说，老鼠虫蚁横行，很容易生病，而且离大路太近，来来往往的人特别多，小姐生的美，怕有人起坏心思。还有啊，这座院子旁边有很大一片空地，以后也能种粮食种菜，自给自足。温之恒听了很是触动，谢谢你11，这一路来多亏有。次日，陈十一早早的来到废弃的院子里打扫。院子不远处有一条溪流，他忽然想到，这么宽的溪流，里面应该会有鱼吧？他来到溪流边上，很多鱼儿在水中透不过气，都浮上来冒泡。真的有好多鱼啊！于是他把院子里的杂草拔了一堆，打成结，然后绕了一个简单的渔网。11边做边感叹，以前的苦难，如今成了吃饭的本事，也不知道该是欣慰还是难过。他又来到溪边，把网撒了下去，可是不是网散架，就是鱼折腾的跳了出去。陈十一继续捕鱼，皇天不负有心人，啊哈哈，终于抓到鱼了。瑞儿看见陈十一回，立即高兴地扑了上来。姐姐，你真厉害，鱼都能抓到。瑞儿乖，我们烤鱼吃。几人围坐在火堆边烤着鱼，
不一会儿，香味飘了出来。许久没有尝到肉味的姐都有点垂涎欲滴，即便没有一丝盐味，大家也吃得很满意。陈十一吃完，向温夫人说道：“夫人，还剩一条鱼，我给大少爷送过去。”温夫人点头。他在矿里肯定特别辛苦，一天到晚的忙碌，还要把吃的留给我们，怕会熬不住啊。11路上小心一些。高耸威严的大门，有穿着铠甲的军士不断的来回巡逻。还未等陈十一靠近，就听得有人冷喝道：“兵营重地，闲杂人等，速速离开！”我要给我家人送点东西，可以进去吗？叫什么名字？温之恒。温之恒急匆匆地跑到陈十一面前，神色甚是焦急。11，怎么了？是家里出什么事了吗？不是，我弄了几条鱼，给你送过来一条。温之恒悬着的心放了下来，低头看着陈十一递过来的鱼肉，心里闷得慌。母亲、妹妹，还有那个娇弱的弟媳，以前哪个不是金尊玉贵的养着？他们哪里会做这些活？定是这个眼前的这个小人在帮我撑起这个家。11，你还会抓鱼，真是厉害。大少爷，矿场不提供晚膳吧？你是家里的顶梁柱，可不能垮了。以后不要把粮食省下来，家中有我。温之恒瞥了陈十一眼，喉咙哽咽。好。大少爷，矿场里有锤子吗？我今天到那院子里去看了，稍微修整一下就能住人。如果有锤子和竹钉子，我可以把另外2间房子的屋顶全部修整好，大家就不用挤一块了。好，我去想办法。等陈十一再回到住处时，房门紧闭。陈十一发现房门前多了很多陌生的脚印。糟了，他们出事了！他上前急忙拍打着房门。小姐，夫人，瑞儿，是11吗？是我，小姐，快开门！一道身影窜了出来，扑到陈十一身上，嚎啕大哭。出什么事了？刚才外面来了好几个浪荡子，还好我们躲得快，把房门反锁，用身子抵住房门，不然不知道会发生什么事情。他们一直试图用脚踹开，还好这房子不怎么样，门还算扎实。不行，这个地方一刻都不能待，他们肯定回去喊人了。我们快收拾一下，离开这里。陈十一带着他们来到院子大门停下，温之柔往院子里张望了一番，眉头不由得蹙起来。我们今晚该不会要住这吧？就住这，等我稍微收拾一下，弄一间房出来，今晚就在这休息。陈十一在屋子里面打扫，忽然外面传来几人的尖叫声。陈十一急忙提着棍子和一把生锈的菜刀往外面奔去。只见草丛里游出一条菜花蛇，他连忙一棍子朝蛇头上挥了过去，把那蛇打得晕晕乎乎的，正要逃走。陈十一把蛇身提了起来。瑞儿，今天晚上的晚餐有着落了。陶罐里装满了蛇肉，还有在树林里捡的蘑菇，加了清泉水，在庭院中燃了篝火，细细的炖着。不一会儿，香味漫满整座庭院。姐姐，什么时候可以吃啊？要等大少爷回来，我们一起吃。11没放盐，能吃吗？陈十一听得温之柔的话，愣了一会，起身道：“我出去一趟。”陈十一来到崔永安的院子，崔永安刚好坐在院内，手上正擦拭着光亮的刀，瞥了一眼陈十一，干嘛？我打了一条蛇，做了蛇羹，给你送来一碗。无事献殷勤，非奸即盗。你快拿个碗来装，烫得很。崔永安神情不屑一顾，身子很诚实的往厨房里走去。没放盐，记得加盐。听得陈十一说，崔永安愣了一下，我就知道天下哪里有白吃的东西。说完又进了屋，随后出来递给了陈十一一个盐罐子。记住，你欠我的，以后要还的。陈十一开心的点头。这个人看起来粗犷，实际上心细如发，还以为会有一番波折，想不到竟然这么轻松，遇到这么好的人，运气真好。谢谢崔大哥，以后有什么事情尽管吩咐。温之柔见陈十一抱着个盐罐子，眼睛都愣直了。1碗蛇羹换1罐盐，不是我疯了，就是那个人傻了。崔大哥是个好人，院子的事情我就是向他打听的。流放的没几个好人，我们也是流放来的呀，我们不是坏人。你们在说些什么？身后温之恒的身影走了过来。大哥，今天怎么这么早？矿洞有个地方打了很久不通，就让我们先回来了。忙碌了一天，终于能美美吃上一顿了。陈十一坐在院外的石块上，慢慢的吃着蛇羹，看着眼前的景色。这样的生活真的好极了。忽然，旁边一道身影坐了下来。温之恒给陈十一的碗里扒了几块蛇肉，陈十一连忙阻止：“不用了，总共才那么点，我吃了你就没有了。”我还没开始吃，别嫌弃。我怎会嫌弃？温之恒喝着碗里的汤感叹：“11，你的手艺真好，我好像很久没有吃过这么好吃的东西了。你以前吃的都是山珍海味，现在换了一下口味，肯定是觉得这个味道新鲜，才会觉得好吃。”温之恒长叹了一口气。也许吧。陈十一似乎想起什么，侧过身子看着温之恒。以前村里有个老人家说，有个猎户打了一头熊，卖给了京城一富贵人家，他们只取了熊掌下来吃，其他的竟然都不要，分给了下人。大少爷，那熊掌是什么味道？特别好吃吗？温之恒听陈十一这么一问，一下子正愣住。我也没吃过，不清楚是什么滋味。陈十一一脸疑惑。侯府那么富贵，连你也没有吃过吗？
温之恒抿嘴笑了，眼眸亮晶晶的盯着陈十一。富贵人家不一定都会吃熊掌，这世上还有很多很美味的东西。你知道岭南吗？距离京城几千里，在大业最南边，那里盛产非常清甜的水果，一车水果半车冰才能运进京城，所耗费的人力物力都是不可估量的。一颗果子吃掉的就是普通人1个月的脚用。陈十一眼珠子瞪得大大，这个吃法我连做梦都不敢这么想的。11，你是我的人，等我好生筹谋一番，以后回了京城，也让你过上好日子。陈十一回了神，还能回去吗？温之恒定定地看着远方，一定能的。温之恒看到忙碌的陈十一，便走过去帮忙。大少爷，你先去休息吧，这点子活我马上就忙完了。没事，你一个人忙上忙下，比我辛苦多了。大少爷，在矿洞里会有人拿鞭子抽你吗？温之恒僵了一下，叹了口气。有的人干活慢就会被抽，我年轻有力气，不会被抽的。陈十一移到温之恒身边，双手抓过他的手，一条条非常醒目的鞭痕显露出来。温之恒脸上露出不自然的神色，仿若被拆穿这个事实比他身上遭受的鞭伤还要难受。大少爷，我不会告诉夫人的。11，你真的很好。女孩第一次感激，就被眼前的景象惊呆了。哦，这也太热闹了吧！正宗的陈店老坛酸菜，不酸不要钱，来一坛吧。红干干白闪闪，吃了咱不糖板板，真正的野生稀罕物。这个有毒吧？怎么会没毒呢？没毒我卖你。什么？冰糖葫芦吃一口甜到你的心窝窝里哦，小姐姐要不要来一串啊？陈十一拐进了一道花团锦簇的巷子，这巷子里真热闹啊！小乞丐，快过来！陈十一抬眸，看见一个扮相十分精致的美人朝他招手。姐姐，你是在叫我吗？姐姐，有人喊我姐姐呢。他转而向陈十一笑道：“我可不是什么姐姐，我们啊有一个特别的名字，叫昌女。”陈十一听了，浑身僵硬，有点不知所措。得，我和你的小乞丐说个什么劲儿？诺，去外头的吴家点心铺子帮我买1盒梨云糕片，剩的5个铜板是你的跑腿钱。陈十一听得有赏钱，从那美人的掌心取过钱，跑了出去。忽然想到什么，又转身回来。你不怕我拿钱跑了吗？那你跑了吗？我怎么称呼你？月星连北斗，冰雪绕南枝，大家都唤我南枝。南枝，你为什么喊我去帮你买糕片？你到底去不去？话怎么这么多？不去把钱还我！陈十一一溜烟的往外跑，只听得身后娇软的声音嘀咕着：“误了梨云糕片出锅的时辰，看回头仔细扒了你的皮。”镇上穷苦的人家太多，想要找活干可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。本想在这镇上找找有什么挣钱的活，可是问了这么多家，不是要会识字，就是要男的，看来一时半会儿也找不到活了。已经过了未时，还要赶回去做饭呢。他经过一个米粮店，掌柜的，您这里最便宜的米是什么米？糙米20文1斗。掌柜，可以买5文钱的糙米吗？或许是常年做生意，遇到没钱的人多了去了。他疑惑过后回道：“好，我给你称。米袋子呢？”陈十一摇了摇头，没带。谁家买米不带布袋子的？陈十一瑟缩，对不起，掌柜的，那我下次拿了袋子再买吧。许是掌柜的看着陈十一可怜，撂下一句话：“等着。”不久后，从角落里拿出个布袋出来，把量好的米倒进袋子里，丢给陈十一。记得明天把袋子还回来。好，谢谢掌柜，运气真好，今天遇到的都是好心人。回到院子里，温之柔靠在椅子上，就着庭院的火堆烤着头发。11，怎么这么晚回来？我今天沐浴洗发，没水了，柴火也没多少了，记得多备点干柴。好，我知道了。陈十一走进厨房，把陶罐取了过来，把米倒了一半进去，准备去溪边淘米。瑞儿兴冲冲地跑了进来：“姐姐，今天有什么好吃的？很久没吃主食，今晚能喝粥了。”晚膳，一大锅糙米粥，还有一大盘绿油油的荠菜，大家围坐在火堆旁，静静地吃着饭。这是什么米熬的粥？怎么这么难以下咽？我今天只挣了5文钱，只够买点糙米，明日我再去镇上找活干。有的吃就不错了，还挑3拣4的。二少夫人眼眸里泛着水光，看起来甚是心酸可怜。我只是问问而已。好了，这是干什么呢？纯儿，温家遭了难，日子早已不比从前侯府的富贵，能有命活下来就不错了。11丫头也很辛苦，一个人到处找吃的，难为她了。11，不是还有鱼吗？小姐，今天网里没逮到鱼。一旁的温之恒微垂着头，不知道在想些什么。瑞儿左看右看，漆黑的眼珠子转来转去的。姐姐，你熬的粥很好喝，我能喝1大碗。瑞儿喜欢就好。女孩不顾阻拦，执意要晚上一个人去山上。不去行不行啊？不去的话，家里没有柴了。我去吧。11，你在家里歇着吧。我是丫鬟，怎么能让你干活？再说天色晚了，你也不知道上哪里去弄干柴。温之恒愣了一会，眼眸墨色极深。那这样吧，11，我们一起去一趟，下次我就可以自己去了。11，抱歉，平白让你受了委屈。受什么委屈了？他们
哦，大少爷，你不说我都忘了，东西不好吃，有点抱怨很正常。你不生气吗？这有什么好生气的？我要是一直把这些不好听的话放在心里，我很多年前就被气死了。我后娘整天用最恶毒的话骂我，我都当成家常便饭了。温之恒听得心里很不是滋味。我从小在别人的赞美声中长大，容不得别人折辱我分毫。11，以后若是有人对你言语侮辱，你告诉我，我去给你报仇。好啊。陈11教着温之恒当，刚开始手头有点生疏，不一会儿就熟练了。温之恒把2捆柴全部往肩上扛。大少爷，我背1捆吧。不用，这点子东西我还是扛得动的。走吧。陈11紧紧地跟在温之恒身后。那样一个金尊玉贵的人，到了如此落魄的境地，也没见他怨声载道，而是脸生静气，能屈能伸，果真大丈夫也。到家后，温之恒放下柴火，往厨房里舀了一碗清泉，咕咚咕咚喝了下去。温之恒看着陈11把柴火搬进柴房，我才干了点活就累成这样，而11每天如此，朝堂谋略、舞刀弄枪都不在话下，唯独这些生活琐事，在11面前自惭形秽。等我缓过这口气，我定要好好报答他。次日，陈11还了粮店的米债，又来到了花街。南芝，你今天还要买丽云糕片吗？哟，你这小乞丐，估摸着是赖上我了。谁天天吃糕片啊？走开走开，别防着老娘接客。什么东西，敢堵在万花楼门口？南芝立即拽住了凶神恶煞的软软的娇嗔。三哥，这是来寻我的，我马上把他赶走啊！快些，别妨了万花楼的生意。行，还是三哥体贴。送走了三哥，南芝转头立即向陈11厉声喝道：“还不快走！这里是青楼，不是你个小女子经常来的地儿。”陈11一会只是刚刚被三哥吓着，此时腿有点软。你去溪口巷找一户姓薛的人家，让他给你找活，就说是我说的，以后切不可再来这里。快走吧！南芝一转身，发现有客人，连忙堆起笑脸。哟，这不是赵员外吗？你都好久没来找南芝了，想死奴家了，是不是把奴家给忘了？陈11躲在墙角，看着这一幕幕的，心里很是酸涩。原来青楼竟是这般的，南芝姐姐那么好，为什么也进了青楼？你说是南芝让你来找我的？现在哪里有什么活干？不过最近药堂里在收垂穗时松，就是鸡窝草，5文钱1斤。这段时间品相好，过段时间就卖不上价了。采了是送到你这里吗？你送来吧，回头我把你的带过去一起卖。谢谢你，薛大哥。我叫薛连心，你见过南芝，她过得好吗？陈11正不知道该如何回答，就听到薛连心低声说：“她应该过得不好的。”不知道他们之间有什么故事，但一定是很悲伤的故事。回了家的陈11提着刀就往山上爬了去，他照着薛连心给的药草，不停地穿梭在山间。还好在这里还能靠山吃得一口饭，若是到了极北的苦寒之地，或者极南的瘴气之地，连乞讨都没地方讨的。深山里收获还是很多，背后的竹筐塞满了鸡窝草，他还找到大片的葱卷。居然还有山药啊，简直是幸运极了。女孩正在整理刚从山上挖的药草，忽然面前扑腾过来一个怪东西。陈11抬眸便看见崔永安靠在墙边，眼眸戏谑，抱着双臂。怎么了？地上的鸡给你，明日帮我做一桌席面，我要招待客人。陈11看着地上的肥鸡，连忙点了点头。今天真的是走了狗屎运哦。晚上很是丰富，嘿嘿，齐活了。温之恒回来看见这么丰盛的饭菜，忍不住疑惑道：“今天是什么日子？过节吗？”陈11摇头笑道：“不，今天是天上掉了馅饼，一生都难得有一回，可不是要好生热闹一番。瞧瞧你这没出息的样儿，我可不就这点出息吗？”用膳的时候，温之恒不停地往陈11的碗里塞肉。大少爷，我碗里的肉够多了，多吃点，都瘦成皮包骨了。吃完饭后，陈11躺在青石板上，手抚摸着自己的肚子。原来吃饱了撑着是这种滋味啊！以前听人说吃饱了就犯困，原来是真的。平日里我都饿得睡不着。迷蒙中听得有脚步声向他靠近，陈11连忙起身。吃饱了起来走动，免得晚上睡不着觉。没有啊，我现在就能睡着。温之恒听得这话，低声的笑了。地上铺满了绿色的草，是做什么的？哦，当地的人喊鸡窝草，镇上收5文钱1斤。温之恒了然的点头。辛苦你了，帮我操持这个家。我是你的丫鬟，这是我应该做的事情。温之恒墨色的双眸紧紧看着陈11，眸光涌动。陈11被盯得头皮发紧。大少爷，你看什么？温之恒收回眼神，笑了一声。你好看。这大少爷的眼神是不是有什么问题？11，能和我说说你以前吗？我现在正开心呢，不想想以前的事。那以后呢？有没有想过？我脑子笨，只知道要吃饱穿暖，以后是什么样，谁又知道呢？计划的事永远赶不上变化，所以谈什么以后？大少爷，我几天前和小姐说过，我最大的愿望就是吃一顿饱饭，想不到这么快就实现了。我现在很快乐，这样便够了。是啊，这样便够了。次日，陈11很早便起来了，做好了家务活，便背上竹篓，就准备上山去了。温之恒看见，连忙喊住他：“
怎么起这么早？早起些，就多些时辰挖鸡窝草，挣些铜板，去镇里换米粮。那你小心些，上山别走得太深。看着陈十一雀跃离去的背影，无能的我现在只能说一些不痛不痒的关怀的话。早起上山，除了挖更多的鸡窝草，今天还有个重要的事情，我还要给崔大哥做一桌席面，他的鸡可不能白吃。午时，陈十一刚到崔永安的院子外，便被崔永安一把拉了进去。怎么现在才来？院子里的几人一个个瞪圆了眼，直愣愣地瞧着陈十一。永安，你什么时候娶的新妇？白喜酒怎么没请我们？崔永安摆了摆手，别瞎说，这是我请的煮饭婆。就说嘛，永安怎么能看上这种货色？进了厨房的陈十一咬咬哼，等会给你们的菜多放点盐，这样就多饮点水，洗洗那口土肮脏的嘴。不过想归想，说归说，做归做，陈十一忙碌了一下午，做出一大桌子的美味佳肴。几人不屑一顾的神色带了丝羞赧。这时，那白衫男子也来了，看见陈十一，熟稔的和他打招呼：“小姑娘，又辛苦你了。我有名字，叫陈十一。我姓郎，名清河，表字由之。你的院子收拾的怎么样了？已经住了几日，动作还挺快。之前那屋进过太多老鼠，而且有歹人总在外面游荡，所以收拾一间屋子就先住进来。崔大哥，饭菜忙完了，我先回去了。”蓝清河连忙叫住他：“你都忙了这么久，吃饭再走。”不了，家中的饭菜还没做，我着急回去。崔永安皱了眉头：“你不做，他们就不吃了，干等着饿死。”陈十一停住脚步，转头说道：“我是他们的丫鬟，这是我分内的事。”等下，崔永安从厨房里提了一刀猪肉，递给陈十一：“我之前已经收了你的鸡，不能再要了。”崔永安嘴角一撇，不屑地笑了一声：“给你，你就拿着，装什么装？”陈十一眼睛弯成月牙：“崔大哥真是好人，虽然嘴上有那么点缺德。”女孩辛苦劳作得来的报酬，却遭到了家人的怀疑。草药卖了吗？没有，准备明日去镇上卖。那这些肉从哪里来的？哦，是住山上的邻居，他不太会做饭，今日招待客人，要我帮他做了桌席面，这刀猪肉是报酬。温之恒听了陈十一的话，悬着的心稍稍放了下来。我们可以少吃，吃的不好，但不能为了吃的做一些不好的事情。陈十一听得温之恒说话，愣了一下。你说的不好的事情，是像村里的王寡妇吃不上饭，找个男人睡一觉就得了衣食这种吗？温之恒连忙解释：“不是的。我陈十一虽身份低微，但一衣一食都是我的双手辛勤劳作而来。什么是好，什么是不好，我分得清的。”对不起，十一，刚才是我口不择言，你别往心里去。次日，陈十一很早便起来，没料到温之恒比他更早。十一，你去山上采药，我同你一起去。我要去深山，要到午时才能回来。你若是与我同去，只怕赶不上去矿洞的时辰。十一，你还在生我的气吗？陈十一抬眸看了温之恒一眼：“大少爷，我只是个丫鬟，你不必如此。走了。”哦，这花真好看。陈十一停下来摘了几把，放在背篓里，心情也欢快了许多。得把草药送镇上去卖了。薛莲心看着陈十一的草药，蹙了眉头：“你当天采了，当天就送来卖，这样品相好，而且还上称。现如今这个样子，也不知道要不收不收。走吧，去碰碰运气。”陈十一有点懊恼：“我以为几天的药材凑一起来卖，省得多跑几趟，谁知道其中还有这些弯弯道道。”没想到药店的大夫看了后，倒没说什么，还按6文1斤给陈十一算的钱。你采的草药干净，没有杂草，这几天赶紧采，到月底就不再收。陈十一掂了掂手中的120多文铜钱，他来到一个小布庄，想买点便宜的布。掌柜的，你这里有便宜点的布吗？气，哪里来的小叫花子，赶紧走。掌柜的，我是来买布的。你有钱吗？我这里的布都是绫罗绸缎，3两银子起价，你买得起吗？哦，那是买不起。随即他转身就离开了那家布庄，却被一家成衣铺子的人给拉进了店内。小姑娘，要买便宜的布是吗？你这里也卖布吗？当然，谁说只有布庄卖？我这里也有啊。你这里的布怎么卖？棉布85文1匹。陈十一一听这个树下意识就要走，铺子老板见陈十一要走，急忙拉住他：“你随便去打听，粗棉布都要100文往上。那我去买粗麻布，总该便宜些。粗麻能穿吗？把人的皮肤都要落伤，做外裳还差不多，贴身的衣物不行。70文，成交。这么爽快就答应了，该不会是上当了吧？”当老板掏出那匹布出来的时候，陈十一就知道便宜肯定没好。你这不都发霉了，怪不得你答应的这么快。我也就这一匹布，梅雨天气发了霉，平时就这匹，少于120文我都不会卖的。今天让你捡了个便宜。陈十一想了想，我没捡到，针线也没有。老板娘忍不住瞪大了双眼：“你家穷到这个地步了，那你还买布？你这匹布，有钱的人家看不上，没钱的买不起。像我这种愿意买的少之又少。你收我点针线，借我把剪刀，我就给你付钱。一匹布，我又不是亏不起，一把剪刀抵得上一匹布钱，老娘可不做这样的买卖。”陈十一望着墙角的那一堆碎布问道：“你这些布头还要吗？”你想要啊？那10个铜板你都装了去。80个铜板，你送我些针线行吗？你没剪子，你怎么裁衣裳？
回头我向邻居借一下。接着他又到粮食店买了点陈米。这个陈米多洗几遍，熬出来的粥和新米一样好喝，价钱也便宜。好了，剩下的2文钱给瑞儿买点糖碎。温之恒第一次回家没有饭吃。11呢？他去哪里了？11没在做饭，他从镇上回来后又出去了吗？温夫人皱着眉头问道：11，这匹布怎么发霉了？哦，没发霉的买不起。二少夫人打开布匹查看了一番，发霉的地方外面看起来有点大，里面基本都没有发霉，能用的地方很多。11，你买这些碎布回来干什么？有什么用处？做几个枕头吧。夫人说她每次睡觉脖子累得慌。温夫人欣慰地笑道：你这孩子很是贴心。瑞儿，背篓下面有一包糖碎，你快拿去吃吧。他出去甚少同我们说的。他一直和你们在一起，去哪儿你们难道不清楚吗？会不会他受不了苦？好了，他不会。瑞儿瑟缩在一旁，但还是壮着胆子说道：伯父，姐姐背着篓子上山了，她会不会遇到危险？温之恒立即往外走去。而另一边，陈11的确陷入险境。这陷阱这么深，怎么也上不去，看来只能在这陷阱里面睡一晚，等明天猎人来了把我给救上去。正在这时，陈11听得有人在喊他的名，一定是幻觉，怎么可能会有人在喊我？从小到大，没人问过我的去处。随着声音越来越大，11，他才确认是大少爷来寻我了。他猛地站起来，扯着喉咙往外喊道：我在这，我在这。不一会儿，陷阱边上，大少爷清俊的身影映入眼帘。你受伤了吗？没有。还好，还好。你等着，我去找个足够长的树枝把你拉上来。陈11背好背篓，拉住温之恒伸下来的树枝，用着巧劲，一步步地爬了上去。吓坏了吧？刚开始有点吓着了，我怕死，后来觉得急也没有用，大不了就在陷阱里睡一晚。不过没想到你会来找我，我很开心。能走吗？可以。算了，我背你吧。大少爷，你对我真好。温之恒低声笑着，这算什么？你担了我的责任，帮我照顾我的家人。这一路上若是没有你，他们不一定能好好活到现在。啊，听你这么一说，我忽然觉得自己很是厉害。你自然是最厉害的。嘻嘻，你还生我的气吗？我没有生气，真的，我生气不是这个样子的。陈11打着哈欠，轻声问道：大少爷，我好困，能趴你背上睡会吗？好。众人都已经就寝入眠，陈11坐在木板上，好像也只有大少爷对我好一些。可是若不是不经意的看到他在溪边洗澡，用力擦脖子，反复不停的嗅着自己身上的味道，我会一直认为大少爷是对我最好的人。可是我这些天费力的做那些事情，每天忙得马不停蹄，究竟是为了什么？哦，对了，我怕被大少爷杀了，我为了活下去。次日清晨，他一大早起来，又去了山上收集鸡窝草，又采集了一大捧的花，回到庭院里。二少奶奶看到了花，这花哪里采的？还挺好看的。说着就开心的把花拿走了。陈11见状，走到他面前，把花抢了回去，然后背着背篓走出门去。11，你做什么？你就这么对主家的吗？把花留下。陈11才不管他在后面喊的嗓子都哑了。女孩不听劝阻，执意要去逛青楼。不是和你说了吗？让你以后别再来了。陈11把手里捧着的花送给南枝。上次听你说要等个什么花开，我不知道是什么花，但我想南枝喜欢花，我就给你采了这个送过来。南枝看到手里的花，眼睛都抽搐了。旁边他的同伴笑得前俯后仰。南枝，有人给你送花呢。我是不是做错了什么？陈11又拿出一盒梨云糕片递给南枝。无忌点心铺子的，刚出锅。这一刻，旁边的人眼神古怪地看着陈11，不屑的眼神里带着一丝羡慕。你这小妮子，自己这么穷，竟然舍得花大价钱买梨云糕片送我。南枝赏我一口饭吃，我自当报答。先走了，以后有时间来看你。南枝看着陈11远去的背影，眼眸里氤氲着水光。我还不知道你叫什么名字呢。他把花凑在鼻端闻着，花还挺香的。回家路上，陈11隐约感觉身后有人在跟着他。我这般无财无色的，不会还有人打劫吧？于是他加快了脚步，跑了起来。后面那人见陈11跑起来，终于忍不住追上他，扯过他的后颈，直接往地上一甩。他死死地按住陈11，空着的2只手不停往他身上搜索。陈11拼命地用力喊叫：我没钱！歹人粗大的手掌狠狠扇了陈11一个巴掌。你他妈有钱买无极铺子的点心，你在老子这很没钱。真的，那是给别人买的。好汉，你饶过我吧。饶过你？没钱，这身子也值点钱，估摸着能花2两银子。陈11一个腿急速地踢了他的下裆。陈11正着急寻个石头要砸烂那恶人，谁料那歹人被一只脚给踹飞了。姓李的，你又让我逮到，这次我要弄死你！姓李的恶人一见眼前人，气得拼命地催跑走。陈11一回头，瞳孔睁大。崔大哥。崔永安仔细地瞧了陈11一眼，鄙夷地笑开了。有这么好笑吗？怎么样，没事吧？没事，你若是不出现，我早已把他给砸死了。崔永安冷哼一声，看来我救的不是时候。陈11没有说话，背起背篓往前走去。往前没走多远，
他们便在阴凉处歇息了下来。陈世仪上下打量着崔永安，身体健硕，臂膀结实有力，模样又长得也还好看。那双狼兽般的眼睛，不凶的时候甚是柔和，额头上的八块更为他的英俊添了一丝邪魅。崔永安极其不自在地问：“你看什么看？”崔大哥，听你的朋友说你还没成亲，要不我嫁给你吧？崔永安傲气地把脸扭到一旁。想嫁给我得排队。陈世仪低声笑了，他不管不顾地说道：“我们村里人说，像你这种浑身都是肉腱子，能打猎，能干活，跟着你不会挨饿，能吃上肉，还不受别人欺负。你要看起来有力气，下面的活儿肯定不错。”崔永安下意识地离陈世仪远点。你瞧你一个姑娘家说的什么话？以前村里的人都这么说的。老子自诩脸皮厚的天下第一，第一次棋逢对手，他竟然脸不红心不跳，还装作懵懂无辜，简直厚颜无耻。他猛地一溜烟地跑没人影，陈世仪满脸疑虑，后面是有鬼在撵着他吗？他歇息够了，又慢吞吞地往前走。忽然，崔永安又折了回来，脚怎么样？还能走吗？他伸出手正想扶住陈世仪，而陈世仪想要扒拉他的手臂受力，谁料他又往后退了去。你别摸我！陈世仪身子经不住往一旁倒下去，他的下颚狠狠地磕到地面。天杀的，他回来干什么？最后，崔永安前面牵着木棍的头，陈世仪在后面牵着木棍的尾，两人一前一后的往前走。如果不是照顾他折回来的面子，我真想说，要不你饶过我吧，我一个人其实可以的。11，你快过来！陈世仪愣了一下，转身对崔永安说：“崔大哥，今天谢谢你，改天登门道谢。”11，你怎么跟这种人混在一起？他可是个采花大盗。你说什么？温之柔鄙夷的神色扫过崔永安。呸！淫贼！崔永安不怀好意的笑了笑。淫你呀！旁边一直沉默着的温之恒浑身冒着寒意，薄唇轻启，找死！于是两人就一招一式的打了起来。而陈十一一直看着被两人蹂躏的院子发呆。这房子该不会要倒了吧？不知过了多久，两人终于停了下来。崔大哥，你真厉害，竟然能和大少爷打成平手。我是看在你的面子上让他几分，他未必能打赢我。大言不惭。厨房内，陈十一在做晚饭，温之柔在旁边训斥：11，以后不要与这种人来往。你没看见他的额头上那么大的一个银字？小姐，我不识字。温之柔被噎了一下。他是犯了淫罪，被流放到这里的犯人，他千方百计的接近你，定是对你怀有不轨之心。以后离他远点，他可是采花大盗。我倒是想让他采来着，他不同意，定是嫌我长得太磕碜。你约莫是脑子有点问题。他是个好人。温之柔气急，你哪只眼睛看出来了？心，我是用心感受出来的。一旁沉默良久的温之恒终于开了口：11，以后不许和他来往，他是清河崔氏的罪人，崔氏是世家门阀，沾染上了会性命不保。陈十一保持沉默。11，说话。温之恒拽过他的手腕，迫使他抬头看他。陈十一看着他抓过他手腕的手，抬眸看着温之恒。大少爷，你该去洗手了。瑞儿急匆匆地跑了进来。姐姐，饭好了没？我饿了。好了好了。瑞儿瞧着陈十一，甚是奇怪。姐姐，你的脸上为什么用手指印？是被人打了吗？温之恒和温之柔脸上尽是一惊。11，谁打的你？是刚刚那个姓崔的吗？陈十一摇头。不是，那人我不认识，他打我一巴掌，我踹了他一脚，算扯平了。这怎么能算呢？大少爷是要为我主持公道吗？自然，你是我的人，只是仆人而已，大少爷不必放在心上。再说，我早已习惯这样的疼痛，而且我也已学会自己保护自己，有仇当场报，用不着别人事后诸葛。温之恒软了语气，不明所以地问道：11，你今天怎么了？吃饭吧。二少奶奶喝着碗里的白粥，弱弱地说道：这2天喝白粥，把人都喝没劲儿了。昨日踩了一天的衣裳，这会儿头有点晕。温夫人听了，连忙问陈十一：11，你这几天不是弄了草药去卖吗？回头记得割点肉回来，大人不吃，瑞儿也受不住。你记得把今天的花儿再采一束回来，实在好看的紧。今早想看你的花束，你竟然还抢了回去。这要是放以前的侯府，早被乱棍打死了。温之柔不耐烦的插话：吃饭说那些做什么？11挣钱已经很辛苦了，有吃的饿不死就不错了。温之恒一直沉默地看着陈十一。他怎么了？左二还好好的。还有别的吗？明天我一并弄回来。小姐，还有碎布吗？有。我要几块。晚上，温之恒要帮陈十一上药，陈十一连忙阻止：已经上好了，大少爷不必费心。你被人打，脚又受伤，为何不同我说？我动作这么明显，以为你们看得到，都是小事情，休息个2天就好了，何必多说，显得自己多想讨人怜爱一般。你再怪我。大少爷，你摸了我头后的手，反反复复搓洗的通红。你背我回来的晚上，恶心难受的在溪水里把皮都泡皱了。你同我没讲一句话，不知道要忍过多少的傲气和屈辱，才能低声下气，心平气和地说出来。你真的没必要这样为难自己。我并不会因为你的薄待而怨恨，我也不会因你多说几句关心的话而感恩戴德。
所以你只需要做你自己就好。就如一开始你对我的嫌弃，我是你们的丫鬟，我的身契在侯府，我会做好自己分内的事情。大少爷，我要休息了。5月初，药店已经不收鸡窝草。薛大哥，你还知道哪里还有其他的活计？薛连心摇头，镇上要做活的人太多了，大家都想挣钱，实在是难啊。陈11百无聊赖的在镇上乱逛，忽然想到一个事情，他来到之前迈步的成衣店。掌柜的，你这里除了做成衣，还收刺绣吗？回了院子里，陈11小声问着温之柔：“小姐，你会刺绣吗？”温之柔听了，十分骄傲地说道：“刺绣当然会了，我的刺绣在京都那可是数1数2的，而且我还会极难的双面绣。”哇，这么厉害哦！这么厉害，还怕挣不到银子吗？那掌柜的说，一幅上好的刺绣，有的可以卖上100两纹银。100两啊，这得多少个铜板，数也数不清了。那岂不是可以住大宅子，用厚厚的被褥，粗棉布都看不上，直接要细棉布，又白又大的馒头，一天吃3顿，每顿吃2个。小姐，镇上的铺子收一些好的绣品，一幅可以卖很多银子，这样我们就不用为银子发愁了。温之柔很是愤怒。你说什么？咋了？我没说错什么吧？不能绣吗？当然不能绣，我绣的东西怎么能流于市井之中？供小小之辈品鉴玩弄。我曾经绣了一幅《监理江山图》，被圣上亲自裱装于屏风之上，献于当今太后，现在都在太后的寝宫里摆放着，这是何等的尊贵！你这样的人，蝇营狗苟，只知道每日算计，现在既然要折辱我的荣耀，我告诉你，想都别想。陈11自然不懂这些，听得温之柔这么激动愤恨，想来这是比生命还重要的东西。对不起，我不知道。温之柔大声吼道：“你离我远点！”唉，真是可惜，本以为能过上好日子呢。要不去学别人去深山挖陷阱，说不定能得些猎物，这个可值钱了。不过这要非常熟悉猎物的习性才是，还要向别人学。但谁会把这个吃饭的技能平白无故的交给别人呢？不行，要不去酒楼里聘个厨娘。只是我要是走了，这里就没人做饭伺候这些主子了，况且他们也不会答应的，真的好难啊！要不大家一起饿死算了。次日，他提了鸡尾鱼，准备去镇上。走之前，夫人，今晚我可能会回来的晚一些，衣衫你们自己洗一下，晚膳你们自己弄下。温夫人点头答应。你去忙吧，这点子事情我们自己会做。热闹的集市上，陈11把鱼低价卖了，然后又慢悠悠地走到花街来看看南枝。小妮子，你可比那些男人都来得勤快。陈11低声地笑了起来。南枝仔细打量着陈11，你的眼睛很美。随即他又不耐烦地说道：“这世道，女子本不易，但凡有点姿色，一辈子就会过得十分艰辛。你这样挺好。”忽然万花楼里来了一波客人，南枝见有人上门，急忙上前揽客。几位客官是第一次来万花楼找乐子吧？话还未说完，怎么会这样？笑什么笑？没看到主人不开心吗？站在不远处的陈11死死地盯着那主子的模样。这里有20文铜钱，谁来把尸体拖走，省得碍我们主子的眼。我来。陈11抱着南枝残碎的尸身到了乱葬岗，他拿起针想把线穿进针孔，可身体抖得实在厉害，试了几次都穿不过。南枝，我好怕。他试着让自己的心情平静下来，歇息了片刻，终于把线穿进了针孔。南枝，我手艺不好，不太会缝，我尽量细致一些，把你打扮得美美的，好不好？南枝，我们等他半个时辰，见他最后一面，好吗？陈11自顾自地说着。南枝，你还不知道我的名字吧？我叫陈11，我们的相识那样浅，缘分却那样深，也不知道该说些什么。11希望你以后投胎到一个好人家，享人间富贵，下辈子不要再过得这样苦了。半个时辰已过，陈11张望了很久，还是没有发现人的身影。南枝，我一个人给你送行，可好？陈11失魂落魄地回到家中。11，你发生什么事了？怎么满身都是血？温夫人和二少奶奶也从房里走了出来，看见陈11的惨样，吓了一跳。陈11双瞳失了焦距，轻声细语问道：“饭做了吗？”温夫人连忙解释道：“没有木桶，没办法提水，就没做饭。我本来要打水洗衣服来着，但那桶子太重，提不起来，木桶跟着溪流飘走了。”陈11木然的轻喃，衣衫也没洗。几人见状都不敢吭声。陈11全身忽然升起一种强烈的绝望，悲哀和恐惧紧紧缠住了他。好累啊！用手机看这么精彩的视频不过瘾，用抖音电脑版看大屏看视频更过瘾、更清晰，网友互动、弹幕互动更流畅，小窗模式工作娱乐两不误，还有很多颜值博主专属动态壁纸免费设置，快用你的电脑下载抖音电脑版。温之恒回来，看到眼前几人的恐惧，又看见蹲在地上痛楚难受的陈11。怎么了？出什么事了？早晨11交代我们自己做饭，但水桶弄丢了，没做成。温之恒松了口气。哦，我去做，我马上去做。温之恒把陶罐架在炉子上，陈11已经进了厨房，正准备切菜炒菜。
他守在厨房，本想问他出了何事，随着菜板的响声，眼皮抖了好几下，不敢吭声。吃饭的时候无人说话，等大家都吃完，陈十一默默收拾桌上的碗筷。11，我们谈谈。陈十一头也不抬地回道：不想。可是，如果是我当丫鬟，哪里没做好，你只管吩咐就是。如果是其他的，我们之间并没有什么话可说，还请大少爷别挡了我的光。温之柔喊住陈十一，他手心捧着新衣衫，快把身上的血衣换了吧。谢谢。他来到溪边，站立在溪水之中，水流漫过他的半身。这一刻，他终于忍不住痛哭了起来。温之恒静静站立在离他不远的岸边，听着他低声的哭泣。次日一早，陈十一在庭外弄了很多竹子。11，你在做什么？大少爷，你能帮我把这些竹节打通吗？温之恒听了，先是错愕，随后心里泛起一丝惊喜。他终于愿意同我说话了，自然是可以的。他把一根瘦弱的竹子往需要打通的竹子里伸进去，这对他来说再简单不过了。你打通竹节是要做什么？取水。女孩利用打通了竹节的竹子，把山上的泉水引进了庭院。温之柔看着引进的水，简直不可思议。11，你厉害啊！这几天不声不响的就把这样一个大的事情给办好了。木桶丢了，再说取水实在不方便，就想了个一劳永逸的法子。温之柔围着竹子出水库，好奇个不停。山上的竹子都是如何处理的？埋在地里。风水期水流太大，冲击力不可小觑，万一被冲垮了该怎么办？我做了3个缓冲地带，太过陡峭的地方用竹木支撑，减缓水流冲击力。温之恒毫不吝啬地夸赞道：11，你要是男子，工部定有你的一席之位。这只是生活经验而已，大少爷不必如此夸赞。哥，你和11闹矛盾了？没有，她是你的通房丫鬟，你总惯着她的脾气。最近看谁都脸不是脸，鼻子不是鼻子的。她最近遇了事情，心情不好，你和母亲要多担待一些。我们都未曾苛责她，她是你的人，不敢说更不敢骂，还要我们如何担待？你似乎对他意见挺大的，之前你和瑞儿可是缠着他姐。用手机看这么精彩的视频不过瘾，用抖音电脑版看，大屏看视频更过瘾更清晰，网友互动弹幕互动更流畅，小窗模式工作娱乐两不误，还有很多颜值博主专属动态壁纸免费设置，快用你的电脑下载抖音电脑版。温之柔不自在地撇过头去，我自然不会忘了他的救命之恩，只是他性子古怪，又不常与我们说话，一个人独来独往，出了事情也不与我们说，实在难相处得很。他与我们说话，说什么？不在同一个阶层上的谈话，永远都是不公平，容易伤人。或许他这样自在一些。他也不理你。之前做错了事情，伤了他的心。什么事情？你还是不要知晓为好。忙完这一切，陈十一终于有时间，他来到南枝的墓前。南枝，你不会孤单的，以后我会常来看你。11，陈十一回头看见薛连星站在身后，身影似乎比之前还要瘦弱一些。薛大哥。薛连星点头，谢谢你帮我好生安葬南枝。陈十一很是遗憾，我埋葬他的那天等了你很久。他不会希望我来看他的，而且是最狼狈的时候。你和南枝是什么关系？她是我的亲妹妹。陈十一一脸不可置信，她是你的亲妹妹，你们在同一个镇上，你不来见她？不见她是她要求的。这是什么说法？我们也算是富庶人家的孩子，14岁那年受主家牵连，举家流放，母亲在流放途中病死，父亲受不了母亲的离去，伤心而亡。当时我病得很严重，为了让我活下去，南枝自卖自身进了青牢。我当时极为不同意，就算病得厉害，也要把他锁在房子里，不让他出去。结果还是没拦住。那个时候他留了卖身的银两，还有一份断绝书。后来我找过他很多次，他把我凶狠地赶了出来。我知道他不愿意让我看到他这般，也希望我能很好的活下去。再后来我成亲了，有了孩子，他更不愿意认我这个哥哥，怕他的名声连累到我。我想我好好活着是他的愿望，那我便好好活着，不要辜负他才是。陈十一听得泪眼婆娑。南枝，他真好。11，那天杀南枝的人你还记得吗？陈十一郑重的点头，记得清清楚楚。他们称呼的主子额头上有一颗黑痣。他们来得快，去得也快。我去查人的时候，他们已经走了。薛大哥，他们是京都人士。你怎么知道？他们的口音就是京都的，而且我也是从京都流放而来。陈十一看着薛连星攥得紧紧的拳头，薛大哥，报仇要从长计议，那些人一看就是势力雄厚的。薛连星微微点头。11，我打听到一个活，你要去做吗？陈十一听，开心问道：是什么活？工钱很高，一天有35文，能做半月。好。只是什么？官府要将嘉诚江堆积的淤泥给扒开，需要用一批挑泥沙的人，
这都是男儿的活，我怕你会吃不消。我还以为什么事呢，我是穷人家的孩子，从小就干活，比这更累的都干过。还有啊，家里快没米下锅了。这画面实在是太精彩了，真想驱车到现场看看。说到车，我最近就在瓜子二手车上买了台比亚迪汉，只花了9万多。现在新车掉价快，上瓜子买二手特划算。年底瓜子有100亿补贴活动，5万多就能买奔驰、宝马、比亚迪。瓜子每台车都经过官方专业检测，可以试开3天。要是有旧车，还能放瓜子拍卖，买卖二手车上瓜子就对了。一大家子人等着吃饭呢。薛莲心皱眉，一大家子就让你一个小姑娘出来谋生，太不像话了吧？我是这家人的丫鬟。家中男子在风明矿洞上工服刑，家中女眷从前都养尊处优，没干过活。薛莲心了然点头。行，明天早上你早些过来，我同你一起去。次日，陈十一跟着薛莲心来到江边，长视的看见陈十一一个女子过来，搭着薛莲心的肩膀说道：“徐老弟，你这不妥吧？这个活女人怎么能干？你这不是存心让我难堪吗？”张大哥，这女子对我有大恩，家中快没米下锅了，你就行行好，通融一下，她干不完的活我来做完。看在你的面子上，我让她待1天，做得不好，别怪老兄不给你留情面。就这样，陈十一跟着薛莲心去江边挑起了泥沙，他与薛莲心搭成一队，铲满泥沙在篮子里，扁担忽上忽下地挑了起来。十一看起来小小的，做起活来倒是利索的很，劲儿也挺大。本以为今天会很费力，想不到很轻松。最后连老张头都不再说什么。直到第12日，薛莲心十分惋惜的和陈十一说道：“十一，明天起你别来了。”陈十一紧张的说道：“为何？我是不是给你拖后腿了？”薛莲心给陈十一递过来一个药瓶：“你的肩膀都渗了血丝，不能再干了，回去吧。”陈十一接过药瓶，抿了抿嘴：“那你呢？没有人和你组队。”“我也不干了，肩膀疼的受不了。”“是不是我连累你了？”“没有，你是个很好的伙伴，你后天再来一趟镇上，把剩下的工钱结了。”温之柔正在屋檐的阴凉处缝着衣衫，陈十一缓缓朝他走了过去。“小姐，什么事？你能帮我上一下药吗？”温之柔停了手中的活，抬眸打量了陈十一一眼。“好。”陈十一轻柔地褪下衣衫，两边肩膀皆是红肿不堪。温之柔的眼眶瞬间就红了，她颤巍巍地用手指轻柔地给陈十一的伤口抹着药。“你去干嘛了？”“挑河沙。”“你怎么把自己弄成这样？”“没事，过几天就好了。”温之柔骂道。“谁让你去挣这么辛苦的钱，把自己伤成这样，让我们好自责，是不是？”半夜，温之恒是被声音给吵醒的。“十一，你醒醒！”陈十一没有睁眼，嘴里一直胡乱喊：“娘，疼，11好疼。”温之恒抓过他的手，安慰道：“你额头烫得厉害，我去给你打凉水来。”温之恒不间断地给陈十一擦额头、擦手，折腾很久，热气才渐渐散了一些。温之柔也被惊醒，眉头轻蹙：“大哥，怎么了？是不是11发热了？”“你知道他受伤了？”“今日知道的，他疼得受不住，让我给他上药。”“他都伤成这样，我回来的时候怎么不同我说？好歹我能带他到平安镇去看大夫。”“他今天交代我不要告诉你，他不想让你操心。再说，你知道又能怎样？还看大夫，有那钱吗？”“我总会想办法的。”“你想办法，你能想到办法，何至于让11做到这个份上？”“我们才来房陵不久，况且天天服刑，我根本没有时间。11也是第一次来房陵，用手机看这么精彩的视频不过瘾，用抖音电脑版看，大屏看视频更过瘾、更清晰，网友互动、弹幕互动更流畅，小窗模式工作娱乐两不误，还有很多颜值博主专属动态壁纸免费设置，快用你的电脑下载抖音电脑版。你们平时好歹为他分担一些事务，不要什么都交给他做。他是我们的丫鬟，我们自然而然都认为他做这些事情是理所应当的。他今天的地位全部拜大哥你所赐，我们是罪民，他是伺候罪民的，你把他的地位压得低的不能再低。本来我们抄家流放，他作为财产还能卖给好人家，说不定在京城享清福。你为了母亲，为了我这个妹妹，为了这一家子，把一个14岁的女孩亲手打入尘埃。大哥，最对不起11的人是你呀！”温之恒面对之柔的控诉，僵在原地。这一路上，如没有陈11，我的家人如何会完好无损地到达房陵？以他们在京城的养尊处优，早已饿死病死在房陵，而我竟然还嫌弃过那双拉过他家人性命的手，沾染了泥灰，嫌弃他为了挣钱跌落在陷阱中，靠在身上热出的汗水。我一直自诩正直良善之辈，却如此欺辱一个帮我照顾家人的小姑娘，真是讽刺啊！难怪11不想搭理我。他们的争吵把所有人都惊醒了。温夫人忙沉声地训斥温之柔：“这是你对你大哥说话的态度吗？”“我怎么说不得他了？他一直依赖着陈11，你看看到如今，他只会说几声抱歉的话，做过什么有用的事情？他在服刑，哪里有精力管这些琐事？之前听人说，矿场有人要养自己的妻儿，晚上去过深山打猎，也略有成效。晚上进入深山，这是要命的事情。你这是要让你大哥去死吗？”温之恒厉声一喊，
够了。揉着睡眼的陈十一被吵醒，缓缓地走出来。这么早，我睡晚了，我现在就去做饭。温之恒怒气冲冲，做什么饭？现在还早，你回去睡觉。哦，不做就不做，凶什么凶嘛？男子每天都用铁锤不停地敲打崖壁上的岩石，敲下来的碎石用吊篮装满，再用缆绳拉了出去。这就是温之恒每天在做的事情。矿洞里没有流动的空气，又闷又热，必须要想法走出这暗无天日的地方才行。这时，他看见一堆人簇拥着那衣衫华丽的男子下来巡视。机会来了！只见一块稍大的石块向那贵人砸去，温之恒快速推开那人，石块狠狠地砸在温之恒肩头。没事吧？贵人上下的打量温之恒，缓缓平复了心境。多谢相救。温之恒神色淡然，对自己肩上的伤不为所动，继续拿回工具，安静地做自己的事情。贵人的双眸闪过一丝赞赏。你受伤了，回去歇息几天吧。温之恒满身是血，回到庭院的时候，众人都吓坏了。恒儿，出什么事了？怎么伤成这样？温之恒耐心地安抚温夫人。娘，没事，这伤是我自己弄的，不严重，别担心。温之柔眼眶微红，对一旁的陈十一说道：“快去帮我哥上药。”不去，我不会。要是帮大少爷上药，有了肌肤接触，那不得让他恶心死。再说，谁要出这样的眉头，我也是要脸面的。你是他的女人，你不帮他，谁帮他？什么他的女人？用手机看这么精彩的视频不过瘾，用抖音电脑版看，大屏看视频更过瘾、更清晰，网友互动、弹幕互动更流畅，小窗模式工作娱乐两不误，还有很多颜值博主专属动态壁纸免费设置，快用你的电脑下载抖音电脑版。我只是个丫鬟，总有不会的事情吧？再说，他不是还有你们吗？休息了一晚，温之恒不知道从哪里借来一把弓箭，背在自己背上，手中取了匕首，整装待发。恒儿，深山危险，你定要小心再小心。平平安安的回来才行。知道了，母亲。你伤还未好，还是等伤好了再去吧。别担心，这次机会是我好不容易争取来的，以后未必会有时间。陈十一在旁边的菜园子里拔草，菜苗已经被种好，再过1月左右就能有自家的菜吃了。豆角、南瓜，还有绿油油的菜心，长好了可以吃好长一段时间。这时温之柔来了，只见她用花布包着脸，陈十一莫名的上下打量她。今天太阳打西边出来了。结果换来一个大大的白眼。看什么看？他没好气的拔着草，不知道想到什么，那股嚣张的气势又弱了下来。你那天说刺绣能挣多少银子来着？陈十一沉默了好一会儿，不知道，这个要到镇上问掌柜的。回头你帮我问问。陈十一不由得心里泛起一丝酸楚。大少爷去打猎了，以他的身手，定能猎个大家伙，能值可多银子。他是他，我是我，你只管帮我去问就是。好。他伸手扯住一把草，被陈十一慌忙制止。你干什么？这是南瓜秧，不是草，花了2个铜板。他好奇地观察了一番，很是疑惑不解。真是奇怪，这都长一个样子。这时，一只蜜蜂围着他嗡嗡地转，温之柔蹲在菜地里，一动都不敢动。十一，快把他赶走！陈十一深吸一口气，用手挥了挥，蜜蜂飞走的一刹那，温之柔也飞快地逃出菜园，回了院子。才死了3棵豆角苗，拔了1棵南瓜秧，算了，下次还是别让他来了。男子整整1年没有吃过一顿肉，可他却把刚打来的猎物给卖了。温之恒给温夫人递过去一个钱袋子。娘，第一次去深山里没什么经验，里面只有22两，你看需要添置些什么？温夫人眼眸微红，你快去洗漱休息吧。11，有吃的吗？有，马上就好。等温之恒清洗后，饭桌上已经摆好了菜。温之恒看着桌子上的菜，终于可以吃上一顿饱饭了。菜园子外，陈十一在和瑞儿正在争论，身后忽然响起清澈般的声音：“这是个言字，书中自有颜如玉，书中自有黄金屋。这是圣上勉励学子用功读书而作的诗，其中的言字更是令学子们心驰神往。很多人都以言字为荣，比如花言。”温之恒嘴角微扬，轻声说道：“11，我来教你认字如何？”陈十一讪讪地笑了一下：“我只是和瑞儿小打小闹而已，多数是为了督促他认字。”温之恒伸出手，手上是一小块银子。这个单独给你的，拿去买点喜欢的东西。陈十一疑惑问道：“是月钱吗？”温之恒愣了一下，点了点头：“是。”陈十一眼睛蓦地一亮：“原来大户人家会给月钱是真的。”他捏了捏银子，现在的生活比之前在向阳村里要好太多，没有了前一段时间为生计努力拼搏，缓淡了南枝被杀的恐惧和悲伤，能吃饱饭，还织了新衣，纳了新鞋，而且还有了厚厚的被褥，现在还有了月钱，这是我梦寐以求的日子啊！看剧正看得起劲，突然收到停机短信，月初了，提醒我该充话费了，刚好我在抖音商城充值中心领了话费券，现在充值马上到账，又快又省钱，点商城进充值中心，或直接点评论区。就有机会领1到4元话费券，大家也赶紧去评论区领取月初充话费省钱攻略吧。好了，话费充好了，咱们继续看剧。陈十一开心地对温之恒说道：“我以后会好生伺候你们的。”11，人犯了错，要如何才能得到原谅？陈十一脸色不自然地往远处望去。错了便是错了，无论如何做，伤害是存在的。如若别人愿意原谅，那是别人心善，祈求别人原谅，到了最后，无非就是求自己一个心安而已。温之恒沉默良久，对，你说的很对。过了2天。
一直未坍塌的厨房，如今成了他们唯一可以躲藏之地。温之恒和陈十一正准备抢救生活物品，小心！香儿，请开了起来。没事吧？没，还好陈十一推开了我，否则我不仅仅是受伤严重那么简单，可能会有性命之忧。陈十一想从温之恒身上爬起来，手忙脚乱间，陈十一，你的手往哪里按？疼死了！你哪里受伤了吗？温之恒眼神晦涩地看着他，双眼无奈地闭了闭。这让我怎么说？厨房内的气氛不是很好。大哥，什么都没有了，我们又什么都没有了。温之恒已经缓了过来，他安慰着众人：东西没有了再置办，万幸的是人还活着。厨房中间燃着火堆，众人围着火休息。屋外的风雨终于小了，屋内的人也渐渐睡去。温之柔坐在火堆旁睡不着，抬头看见火光闪耀的阴暗处，他的大哥搂着瘦弱的陈十一，极浅地亲了十一的额角。他转头看到母亲微睁的双眸，神色复杂。被狂风暴雨洗礼过的房子一片狼藉。温之恒上工前只留的一句话：等我回来再收拾。陈十一看着几乎被夷为平地的庭院，正想着要收拾，温之柔在身后轻声问道：十一，要我做什么？小姐，你找个架子把被褥晒一晒吧，其他的我自己来就行。正在这时，崔永安带着几个人陆续走进庭院内。崔大哥，好久不见，你们这是来干什么？崔永安环顾着庭院四周一眼，漫不经心回道：来看你死了没有。转头又朝他旁边的人喊道：兄弟们，干活了。崔永安皱着眉头对陈十一说：你这房子年久失修，坏得甚是厉害，先把墙面给立起来，屋顶先用茅草吧。这个时候运瓦片昂贵又麻烦，后期你们自己再请人盖。崔大哥，我从山上引了泉水下来，但都冲垮了，你帮我重新用竹子接一个。崔永安翻了个大白眼：你还真是不客气啊。崔永安正在敲打修理房子，抬眸发现温之柔在厨房内，小心翼翼地瞅着众人。崔永安嘴角噙了一丝坏笑，抬腿就往温之柔的地方走去。温之柔见状，狠狠地瞪着他。用手机看这么精彩的视频不过瘾，用抖音电脑版看，大屏看视频更过瘾、更清晰，网友互动、弹幕互动更流畅，小窗模式工作娱乐两不误，还有很多颜值博主专属动态壁纸免费设置，快用你的电脑下载抖音电脑版。死淫贼！哟，都还记着呢，看来温小姐对崔某念念不忘啊。你这臭不要脸的淫贼，竟敢对本小姐无礼！崔永安挺眉笑道：我就对你无礼怎么了？死淫贼，你若是，我哥不会放过你的。能不能换一个词？我听的耳朵都起茧子了。其他人都不说，就你淫贼淫贼喊个不停，你心底莫不是想引起我的注意，故意的吧？难不成你希望我赢的人是的？你给我住口！门外正在忙活的汉子一个个哄堂大笑起来，有的甚至吹起了口哨。崔永安觉得无趣，便走了开来。十一，忙完了给我这些兄弟做顿饭。陈十一忙点头应声。好嘞，包在我身上。人多力量大，不到晌午，庭院内就收拾好了。温之恒回来的时候，看着眼前完好的一切，简直不可置信。温夫人忙解释道：是十一认识的一个朋友，带了人过来帮忙。朋友？什么朋友？温之柔在一旁愤恨地接过话：就是那个刺字的流犯。崔永安。就是他。温之恒略一思索问道：十一去哪里了？姓崔的来帮忙，要十一去给他们兄弟做饭。我去接他回来。温之恒出现在崔永安院子门口时，庭院内热闹的声音忽然之间戛然而止。大少爷，你怎么来了？忙完了吗？我来接你回家。快了，还有2道菜。温之恒点头，嘴角泛起笑意。我去帮你烧火。崔永安抱着双臂，之前锋芒毕露的锐气敛了不少。温大公子，赏脸喝杯酒。崔公子相邀。温某恭敬不如从命。桌上，陈十一坐在一旁，安静地扒拉着饭菜，听着两个人吹牛。今日之事，感激崔公子帮忙，温某以此杯酒先敬为上。崔永安戏谑笑道：借我的话，献我的佛。温大公子打的算盘，让粉丝们都听见了。整个粉丝团无人不知，我温之恒是最穷的。刚来的时候，身上一个铜板都没有。你在京城人缘不怎么行。崔公子此言差矣。我虽无人添衣，无人赠银，但我有十一不离不弃，我的人缘差不了。怎么就谈到我了？谈点其他的不好吗？崔永安瞧了陈十一眼，眼里露出狡黠。十一，上次你说要嫁给我，是不是真的？温之恒听了，紧张地看向陈十一。陈十一听了，眉眼弯弯道：崔大哥，你想通了？反正要娶妻，你也能凑合。陈十一生怕崔永安反悔，你要说话算话。不过你得先问问你家大少爷。陈十一兴奋的眼神看向温之恒，眨了眨眼。大少爷，可以吗？崔永安一副看戏的表情。你还小，现在谈婚论嫁，为时尚早。用手机看这么精彩的视频不过瘾，用抖音电脑版看，大屏看视频更过瘾、更清晰，网友互动、弹幕互动更流畅，小窗模式工作娱乐两不误，还有很多颜值博主专属动态壁纸免费设置，快用你的电脑下载抖音电脑版。陈十一不解地问道：在向阳村有比我小的都出嫁了？那是他们，你不一样。为什么不一样？回去我再和你细说。崔永安翘起的嘴角就没平下来了。嘿嘿，这日子啊，
真是有趣。温大公子以后有什么打算吗？你是人中龙凤，房陵可不是你的久待之地。温之恒摇头，暂时还未做打算。再说，就算我想筹谋又如何？失了圣心，还能有什么未来？听闻京都来了位钦差，下矿洞的第一天就遇到矿石坠落。最出人意料的是，那块最大的石头是温大公子挡下来的。当时的情况可谓惊险至极，温大公子成了唯一受伤严重的人。崔公子耳聪目明，矿洞里的事情都知晓得一清二楚，温某实在佩服。你想筹谋回去，走正途找证据推翻洗刷冤情最好。京城来的那个钦差是王驸马的亲子，朝内不能为官，但权势颇大，而且他有不为人知的癖好。我远比你想象中的要了解他。我与他在京城并未相识，听过他的恶名。自从受伤之后，有人已经找上我了，我已脱不了身。崔永安讳莫如深地说了一声：“你自己好自为之。”温之恒轻笑一声：“崔公子人真的很好，不止对我的丫鬟倾囊相助，对我也关怀备至，也不知道究竟是为了什么。”陈十一在一旁插话道：“听你们说话真累啊，他能为了什么？不就是为了能吃到一顿像样的饭菜？再说，我们哪有让他惦记的东西？”崔永安和温之恒都忍不住盯着陈十一瞧。陈十一一怔：“我脸上有东西吗？”这个男人有个怪癖，只要碰了女人的手就浑身不舒服，必须要把皮洗脱了一层才满意。我还是离大少爷远点，要是碰到了我，回头他又要洗手，这种感觉让人很不舒服。11，你是我的人，以后别想着嫁人的事情。陈十一有点不开心，做丫鬟连嫁人都不能嫁吗？你是我的通房丫鬟，如何能驾驭旁人？可人这一辈子就是吃饱穿暖，成亲生子啊。温之恒瞬间就明白了，原来他什么都不懂，他只想找个人嫁了而已。而崔永安之前对他好，所以他觉得崔永安是很好的成亲人选。即便他已知晓崔永安额头上的刺字，也能接受他兴许是一个采花大盗。11，你是我的女人，等你长大了，我会与你有孩子的。陈十一脸色大变，什么？我没穿上村上的红夹袄子，头上没簪芍药，村长家的驴车没绑上红绸大花，家里也没摆上8大碗，怎么就成了你的女人？无美苟合，那就是有私情，被抓到就是要进猪笼的，你祸害我。难道跟着我还会委屈了他不成？我与你不是私情，你别害怕，眼前的困难是暂时的，等我好生筹谋，我以后会让你过上富贵的日子。陈十一摇摇头，用手机看这么精彩的视频不过瘾，用抖音电脑版看，大屏看视频更过瘾更清晰，网友互动弹幕互动更流畅，小窗模式工作娱乐两不误，还有很多颜值博主专属动态壁纸免费设置，快用你的电脑下载抖音电脑版。不是的，大少爷，你本就嫌弃厌恶我，怎么就突然之间要我成为你的女人？我不要，而且我不喜欢你。陈十一的话宛如一个晴天霹雳砸在温之恒的身上。什么？我什么时候嫌弃厌恶他了？之前不是已经同他解释了，是习惯吗？原来他还一直耿耿于怀。我也算是京中数一数二的青年才俊了，怎么就入不了他的眼？陈十一心里也很闷烦，真想不通，以后一辈子就要在这里伺候人吗？连成亲也由不得自己吗？温之柔来找他时，他正盯着屋顶的茅草发呆。温之柔无奈地叹了口气，以前在府里，你估计还没来得及受教养嬷嬷的管教，很多事情都未曾知晓。我如今来告知你，你的气输在侯府，而且是死气，你的一辈子都是属于侯府的，无论生老病死，婚嫁生养，都由侯府说了算。大哥抬你为他的通房丫鬟，让你以后可以依附着他，享富贵，受荣华，说不定你把他伺候好了，还可以成为他的妾，有资格为他生儿育女，以后生了孩子，还可以抬你为贵妾，地位就更高了。所以你以后别想着要嫁人了。陈十一心情有些低落，原来我连个妾都不如。温之柔瞧着，心里也很是别扭。我大哥现在只有你一个女人，你与他共患难，以后他回京成了亲，也不会亏待你的。哦11，你别忘了，你最初迈入侯府，只为吃一口饱饭而已。陈十一忽然惊醒，是的，我当初只为吃一口饱饭，一个入了死气的丫鬟，如何能挑3拣4的？大少爷平时不摆架子，已经是十分和善的主家了，是我自己没摆正自己的位置。女孩为了给家里减轻负担，进去镇上开始了卖唱。个个都想嫁给他，风水到临满竹马，西街石头叫家家，天上的帅哥收了桃花运。11，我借点银钱给你，你还是做个小买卖吧。做什么买卖好呢？你厨艺好，要不就做点简单的吃食。平安镇上来往的外人较多，很多人愿意在吃食上花钱。陈十一点头，这个主意很好，我会做焦香的口袋饼，这样不仅可以挣点银钱，还可以避免长时间在庭院里待着，还是避着点大少爷比较好。
陈十一打定了主意，把这个事情同温夫人说了。温夫人和蔼地说道：“11，这个家辛苦你操持了。我是侯府的丫鬟，这是我的分内之事。”温夫人想起那晚温之恒的举动，忙说道：“你是个好孩子，恒儿也喜欢你，你要好好照顾他。”用手机看这么精彩的视频不过瘾，用抖音电脑版看大屏看视频更过瘾更清晰，网友互动弹幕互动更流畅，小窗模式工作娱乐两不误，还有很多颜值博主专属动态壁纸免费设置，快用你的电脑下载抖音电脑版。夏凉冬暖要妥帖细致，以后有了孩子，侯府不会亏待你的。陈十一听完应了一声糊弄了过去。谢莲心在镇上给陈十一弄了个摊位，营生就这样做了起来。陈十一嘴甜又热情，手艺又好又实惠，第一天开张营业就得了近200个铜钱，真是令人兴奋不已啊！陈十一和旁边的摊贩都很聊得来，但唯独一个姓裴的书生，脸不是脸，鼻子不是鼻子的。你的东西能不能挪远点？炉子的烟熏的人眼睛都睁不开。陈十一转头，一个瘦弱的少年穿着打着补丁的蓝衫，正襟危坐在凳上，前面写字的书桌摆着纸墨笔砚，旁边卖蔬菜的赵婶子悄悄告诉他小小年纪就已经是个秀才了，学问高着呢。家中有个病弱的老母，每月光要钱都要好几两银子，谁料祸不单行，家中着了火，为了救老母亲，闯到火海里，把脸给毁了，不能参加科举，也无法去做个夫子教书育人，只能在这里胡乱兑些生计，真是可怜人啊！陈十一听罢，只能尽量把位置往旁边挪了些，然而总有刁民来找他的茬。你的炉子能不能放远点？味道太大了。哼，又是这个秀才，又是这个秀才。陈十一叉着腰沉声问道：“那你说说，我的位置究竟要移到哪里去才满你意？这10几日每日都念叨，我已经忍你很久了。你说我的烟熏你了，我花了大价钱做烟管，烟往顶上飘了，你又嫌灰落到你这里，你管天管地，你能管得了老天刮东南西北风啊？现在呢，又嫌味道大。”你瞅瞅，这是长宁街，不是你家，这么矫情，你咋不上天呢？左不过是觉得我一个女子看着好欺负是吧？裴秀才吓得身子颤抖，脸色着实苍白的厉害。赵婶子见情况不对，立即上前劝解：“陈家妹子，算了，大家都是外面讨口饭吃，和气生财呀。读书人难免清高一些，让他算了。下次再听你唧唧歪歪，你给我仔细些。”裴秀才被吓得不敢再吱声。女孩自从尝到了挣钱的乐趣，便把嫁人之事抛之脑后。现在她的眼里只有那一个个黄澄澄的存板。瑞儿，等我们存满1贯，就去镇上换银子，然后我们又存1贯，然后又换，等换了很多银子，给你娶漂亮媳妇儿，像姐姐一样漂亮吗？陈十一听得哈哈大笑。你这嘴儿真甜，不枉姐姐天天给你带糖葫芦。不过呀，你以后娶的媳妇定然要比姐姐漂亮100倍，因我家瑞儿是个俊俏的小公子哥呢。温之恒倚靠在门口，看着陈十一闪闪发亮的双眸弯成月牙，听他说那些哄着瑞儿的话，忍不住嘴角上扬。真是个小精怪。可一想到陈十一整天躲着他，温之恒泛起深深的无力感。在朝堂上，多复杂的事情都能分解一二，可到了11这里，我不知道他究竟想要什么，应该如何吼。这天陈十一正在给客人做吃食，冷不丁一只粗糙的手伸过来摸了他的脸。陈十一慌忙回头一看，竟然是他，那个曾在半路上堵着我、扇我巴掌、抢我钱、叫礼貌的歹徒。用手机看这么精彩的视频不过瘾，用抖音电脑版看大屏看视频更过瘾更清晰，网友互动弹幕互动更流畅，小窗模式工作娱乐两不误，还有很多颜值博主专属动态壁纸免费设置，快用你的电脑下载抖音电脑版。你个哒哒哒的，想不到啊，你竟然在这里做买卖！说完，一把拉住陈十一，猛地把陈十一摔在了地上，便拳打脚踢了起来。你这个臭哒哒哒的，上次是你走运，我看这次谁来救你？看我不打嘎你！不知道是谁喊了一声，袁捕头来了。李茂听的慌忙停手，抢了陈十一的钱袋子，一路闷跑远去。赵婶子扶起倒在地上的陈十一，天杀的呀，把好好一姑娘打成这样。赵婶子解释道：“不是不帮，是不敢帮。那个恶霸，谁惹了他都没个好下场。镇上的衙门关了他好几次，过一段时间又放了出来，出来后也死性不改。姑娘，你要不这段时间避着点，就不要出来做营生了。”陈十一颤巍巍轻声说道：“谢谢婶子，我自己知道轻重。你去看下大夫吧，万一打伤了哪里，及时医治才好。你怎么这么能忍，疼得一声都不吭？”陈十一点点头：“好，我知道了。”4日，他如常支起了摊子，正常的做着营生。赵婶子很是不能理解：“你受伤了，在家要好生养着，为何这样拼命？”婶子，莫担心，我自己的身体自有分寸。晌午过后，该死的李茂又来了，还没等李茂有动作，陈十一忙把钱袋给了李茂：“你别打我，钱都给你。”李茂猖狂得意的笑了：“早这样不就好了？”并用淫秽的目光盯着陈十一的脸。几个月不见，越长越水灵了。陈十一偏过头：“你还想干什么？”老子是男人，你说我想干什么？老子早晚要睡你。说完便快步往长宁街外走去。旁边赵婶子慌忙跑到陈十一旁边：“好姑娘，听婶子一句劝，这段时间就不要出来了，什么时候都能挣钱。可是要是被这种畜生糟蹋，
这辈子就完了。陈十一安慰赵婶子，婶子，我不可能躲一辈子的。赵婶子实在是不能理解陈十一的做法。趋利避害是人最基本的本能，这丫头是不会吗？那礼貌放话，明摆着要糟蹋她，她却一点都不懂得保护自己。陈十一招神色担忧的赵婶子笑了笑，婶子莫要担心，你帮我看一下摊，我去买点明天出摊要的材料。如果天上落雨，记得帮我遮一下。女孩为了摆脱歹徒的纠缠，竟然这样做。你不是要睡我吗？你睡了我以后就不能打我了。睡了就是我的女人，你以后好好给我挣钱，乖乖的，我就不打你。陈十一清了清喉咙，你要说话算话。那当然。那你跟我来。陈十一把他引进破庙里，他抬手准备解开他的衣衫，顿了顿说道：“你先转过去。”你个哒哒哒的，老子来帮你脱。陈十一忙退后，嘤嘤道：“我只是害羞，我从没在男人面前脱过衣裳，你就会欺负我。以后我都是你的女人了，你竟一点都不肯让我。”行了，快点！要是让老子等久了，打死你个哒哒哒的！他转过身，忽然脖梗一痛，猩红的血滋滋的往外冒。我说过，你不会想睡我的，对吗？这么精彩的剧情，最适合在家边运动边看了。说起运动，就离不开一双好鞋子。想要确认自己买的鞋子是否正品，推荐得物 App 的专业鉴别功能，只需上传图片，最快几分钟出鉴别报告。得物鉴别团队已经累计鉴别超6亿次，覆盖鞋服、箱包、美妆、手表、玉石珠宝、酒水、宠物等19个品类，专业可靠。快点我评论区链接试试吧。你看，这就是下场。陈十一见礼貌死得透透的，才缓缓站起身，转身破庙门口，一双波澜不惊的双眸就这样静静地看着他。是裴秀才，不知道他在这里看了多久，或许在我尬了礼貌之前就在了。他咽了咽喉咙，如果要想活，我应该要将他也杀了。可是他只是和我拌了几句嘴。在他正愣时，裴秀才的身影已消失不见。他提了早已准备好的食材，赶到摊位那里，旁边的裴秀才果然不在。你这个丫头，下雨了也不打伞，你是我见过最不心疼自己的人了。婶子，那我就先回去了。哎，天上还在下雨，你这丫头，你倒是撑把伞呢。回到小院，温之柔看见陈十一落汤鸡的模样，眉头紧蹙。你怎么回事？也不打把伞，淋成这副模样，要是没带伞，等雨停了再回，晚了就晚了，大不了我们自己弄饭。温之柔忽然又大声问道：“谁打了你？”温夫人听了，连忙从房中走了出来。她看着陈十一的肿得高高的脸颊，甚是心疼。晚上我们来做饭，你去换身衣裳，喝碗姜汤，以免得了风寒，散了汗就去睡会。又朝温之柔说：“柔儿，你去煮2个鸡蛋，好歹给他脸上消消肿。”温之恒一回来，听到陈十一被打的消息，忙进了他的房间。是上次那个人打的吗？陈十一点头，是何姓名？我去杀了他。我已把他杀了。温之恒转身，甚是诧异，他轻轻把陈十一拥入怀中。别怕，如若官府找到了我，会不会连累你们？你身上流了血迹吗？没有。匕首销毁了吗？有人看到了吗？有。可认识那人？认识。你告诉我长什么样？那人不能留，否则后患无穷。陈十一摇了摇头。我在路上想了很久，我确实想活命，但那人只是偶然间看到，我与他无冤无仇，何必伤了无辜人的性命？如果他告发了我，也是我命数已定，杀人偿命而已。男子看到心爱的女孩受伤，很是心疼。11，你不该自己动手，你如何忘记了？你还有我，有什么事情要同我说，我去帮你处理。你呀，有事情总一个人扛，被打了也不吭声，报仇也一个人去，你这样要将我置于何地？我从小习惯了，没人会为我出头的。以后我为你出头。明天不要去镇上了，在家里休息几日。陈十一摇头，我要去，我若是不去，那人被发现死了，而我又消失，第一个就会怀疑在我头上。11，杀人不是这样杀的，以后我教你如何神不知鬼不觉的杀人，而不是落了把柄在别人手中，让别人掣肘。就像你杀那官差一样，不用自己动手，就有人帮你杀了。这只是其中一种，以利诱人，这种适用于1半人以上，因有人就会有欲望，但也有弊端，他只能杀一些微不足道的人，而且当自己没有达到一定的高度，没拥有一定的权利，这种方法基本无效。现在只希望我能度过这个难关。用手机看这么精彩的视频不过瘾，用抖音电脑版看大屏看视频更过瘾更清晰，网友互动弹幕互动更流畅，小窗模式工作娱乐2不误，还有很多颜值博主专属动态壁纸免费设置，快用你的电脑下载抖音电脑版。别那么悲观，走一步看一步，见招拆招，许多人都选择明哲保身，没有人会愿意掺和到这种事里。如遇到事情，立即寻人唤我，我会保你毫发无伤。房门外，温之柔一直不停地徘徊。抱一会儿得了，抱那么久，鸡蛋烫死了好吗？次日，他照常来到摊位上，一如既往地张开笑脸招揽客人。果不其然，事情很快就传了出来。赵婶子义愤填膺的兴奋，前几天打你那个天杀的，被人给捅了，在破庙里死得可惨，也不知道得罪了什么仇家，不过死得好，大快人心。陈十一讪讪地陪着笑了几声，
忙碌中，忽然面前来了一行人。李茂死了，有人看见你前几天与他有过纷争，怀疑你报复杀人，跟我去衙门问话。陈十一脑袋嗡鸣起来，原来就算李茂不是我杀的，只要与他有过纷争，都可以被认定为涉嫌杀人，要关入大牢审问的。旁边的人瞬时都惊讶起来，不会吧？这小姑娘甚是心善，嘴甜，怎么可能杀人？还只是怀疑而已，谁杀的不一定。袁捕快，陈十一心里一怔，我恐怕要完了。裴秀才，不知道袁捕头要带这个女子去哪？死了个人，这是嫌犯。裴秀才了然，死者是谁？何时死的？我们与这女子一处，说不定能提供点有用的线索。今日早晨，有人报到镇上的衙门，后庙里发现死人，死者李茂。根据查验，他喉咙被利器刺了3刀而亡，应是死在昨日。不过这个人裴秀才应该也是的。裴秀才应声点头。哦，原是这样。如若是昨日，那这位姑娘便不是杀人嫌犯。此话一出，陈十一正愣得不可置信。女孩以为自己这次死定了，却没想到昨日长宁街所有人都在，这位姑娘也一直在，唯一一次离开便是去购置食材。我与她同行购买家母的药材，所以她并无杀人的时间。而且死者李茂在几天前对这位姑娘行暴徒之事，受伤严重，迫于生计，每日都在长宁街不曾离去。长宁街所有人都能作证，李茂既为尖锐利器所杀，喉咙刺了3次，说明利器小，应是匕首所为。匕首在镇上是稀有的铁器，怎么可能为这忙于生计的女子所有？再说她一个弱女子，被李茂打得毫无还手之力，如何能反杀一个力量大她数倍的男子？只怕连杀之机都不敢吧。裴秀才的话一说完，旁边看热闹的人都回应：是的，这么精彩的剧情，最适合在家边运动边看了。说起运动，就离不开一双好鞋子。想要确认自己买的鞋子是否正品，推荐得物 App 的专业鉴别功能，只需上传图片，最快几分钟出鉴别报告。得物鉴别团队已经累计鉴别超6亿次，覆盖鞋服、箱包、美妆、手表、玉石珠宝、酒水、宠物等19个品类，专业可靠。快点我评论区链接试试吧。陈家妹子怎么会杀人？裴秀才是读书人，他说的对。裴秀才不是与陈家妹子争吵过，怎的还为他当证人？想来那李茂肯定不是妹子杀的。袁捕头凶狠的眼神扫了周围人一眼，瞬间场面变得鸦雀无声。这位姑娘，你姓甚名谁？有什么冤屈可以说出来，袁捕头会为你做主的。袁捕头听了笑道：裴秀才，你果真是迂腐的读书人，连别人姓名都未曾知晓，就能替别人争论罪行与否。看来今天这个嫌犯可以排除了。他带人离开的时候，拍了拍裴秀才的肩膀，以后少参与这些事。晌午过后，裴秀才要去给他母亲取药，陈十一连忙跟在裴秀才身后。谢谢你，秀才，感谢你不计前嫌，为我遮掩，我要如何报答你？你离我远点。陈十一似乎没听到裴秀才口中的嫌弃，依然紧紧地跟着他。我说的那些话，并非为你，我已到了家，你自便吧。你别误会，我就是想问问，该如何报答你？我已和你说过，我说话并非为你，自是不要你报答，请你速速离开。陈十一忙说道：我知道，我自是没让你为我说话的资格，但我是直接受益人，不管你是为谁，如我不做任何感谢，内心实在不安。忽然，房内传来微弱的声音：洛儿，是家中来客了吗？陈十一跟着裴秀才走入房间，看到那人的脸，忍不住感叹起来：哇，这也太美了吧，简直惊为天人。这位姑娘可是洛儿的朋友？裴秀才是我的救命恩人，特意来此聊表谢意。你这孩子，洛儿只是做了她该做的事情而已。裴秀才清冷地说了一声：你既已谢过，便离开吧。娘，要换床褥吗？我换旁边大娘过来。陈十一忙说道：我会换床褥，我什么活都能干。裴秀才似乎不为所动，扯过陈十一的手臂就要让他离开。洛儿不得无礼，那也就麻烦姑娘了。伯母，我姓陈，名11，你以后唤我11就好。陈莹霞普身，卷袖染11，是个好名字。陈十一羞赧笑了。伯母，你的诗句里名字特别美，不过那不是我的名字。我出生后，家中父亲嫌弃我是个女娃，并未给我取名。我是大年11生的，一直这么叫着，慢慢就成了名字。裴母歉意地说道：抱歉，伯母，我们穷人家的孩子都是这样的。不过我喜欢你那2句诗，你能赠予我吗？裴母欣慰地笑了：自然是可以，回头让洛儿写给你。陈十一拿着换下来的衣物朝外走去。衣服放下来，我自己来洗，你别忙活了。没事，我洗得快，一会儿就好。顺道给他们做一顿饭吧。伯母，我给你熬了肉粥，炒了个青菜，你将就着吃些。天色有些晚，我该回去了，明天再来看你。裴母看着陈十一为他忙前忙后，很是感动。好孩子，快些回去吧。洛儿，去送送11。不必了，我家离这有10几里山路，我脚程快，一会儿就到。我走了。这孩子10几里山路，每天来回，甚是辛苦啊。裴秀才没有回答，在锅中盛了一碗粥递给裴母。裴母小心翼翼地吃了一口，
十分满足道：“用手机看这么精彩的视频不过瘾，用抖音电脑版看，大屏看视频更过瘾、更清晰，网友互动、弹幕互动更流畅，小窗模式工作娱乐两不误，还有很多颜值博主专属动态壁纸免费设置，快用你的电脑下载抖音电脑版。”好久没喝过这么美味的粥了，所以说做善事终有善报。裴秀才忍不住轻笑一声：“娘，你确定我干的是好事？”什么？他杀人，我掩护，他和我都不是什么好人。裴母愣了一会，赞赏道：“11勤快热情，手脚麻利，做的一手好饭菜。他还会杀人，真是厉害。”娘，杀人不是什么优点吧？这也能夸？那要看杀的是什么人，杀那些坏人是除恶扬善，放在乱世那可是英雄。陈十一听到你这么夸他，烧饼都能多卖几个。温之恒见陈十一还未归家，生怕他出事，准备出门去找他。大少爷，我回来晚了。温之恒看着满头大汗的陈十一，忍不住心疼。慢慢的，别着急，你无事最好。我以后都没事了。温之恒疑惑地问了一声：“都处理好了吗？”“那就好。”大少爷，你怎么不问我怎么回事？每个人处理的方式不一样，只要你自己能处理好，那是你能力的成长。成长？对，自认的多少了？大部分都认的，有些还没学到。成长并不是年龄累积的阅历，而是经历太多所悟出的平和与淡然。以后你读了书，懂得别人的感悟，在别人的千言万语中甄别属于自己的道路，要勇敢且执着地走下去。你以前经历很多吗？经历过一些，我们快点回去，这周说不定把厨房给烧了。果不其然，真让温之恒给说着了。厨房里浓烟滚滚，温之柔手上拿着锅铲从里面跑出来，她看着面前的温之恒和陈十一，气不打一处来。什么时候了，饭不做，火也不烧，竟然还找机会弹琴。众人看着桌上黑乎乎的菜，没人敢第一个下手。温之柔环顾了一圈之后，咬牙切齿地朝温之恒说道：“吃啊！”他磨了磨牙齿，哼，带11厮混就是这个下场。温之恒眼神瑟缩了一下，他是不是误会了什么？陈莹霞普身，卷袖染饰衣，字写的真好看。陈十一走到裴秀才身旁，给他递了一份荷叶包着的酥饼。君子不吃嗟来之食。什么？这是你给我写字的报酬，或者说你需要我再欠你一份人情？我并不需要。那你快吃吧，等会凉了。李茂被杀的事情一直没有平息下来，案子一日未结，就像有把剑悬在心头。这时赵婶子不知在哪听的消息，那李茂常在赌场赌钱，听说欠了一屁股债，赌场有个姓古的专门催债，上次碰到李茂拒不还钱，一气之下就把人杀了。杀人的匕首就在姓古的家中。听说呀，那姓古的也不是什么好东西，看到他们狗咬狗，真的痛快。你听到了？什么？坊间的传言并不真实，但现在就是事实。我利用李茂的死大做文章，用匕首的漏洞致姓古的受了牢狱之灾，只因曾经我与姓古的人有深仇。你要明白，我之前的那番说辞根本不是为你辩白，我只是利用你而已。这么精彩的视频看得我都饿了，我先找点吃的垫垫肚子。刚好前几天我在抖音商城买了3只松鼠的红枣夹核桃，香甜可口，营养美味，官方正品，身边的人都在这里试吃。点商城进大牌试用，或者直接点击评论区就能买，超多零食新品，好吃划算。大家也快点评论区选选吧。哦，然后呢？你是要说以后不要再往你家跑了？陈十一笑了笑，你要姓古的打手下大狱，这是你的事情，不是吗？裴秀才双眸疑惑不解，被当作嫌犯进了县衙的，哪个不是一身伤的出来？或者有些都出不来了。其他的事情我不太关心，我只知道我最无助的时候是你为我说了话，不管你是出于什么目的。话及此处，裴秀才无可辩驳。我姓裴，名洛书，表字谨言。哦，我再告诉你我的名字。我记住了，裴秀才。11，洛儿的意思是，你可以喊他的名字，不用总秀才秀才的喊他，不然显得很是生疏。陈十一笑着点头，转过身。他叫裴什么来着？听着很绕口，要不还是换秀才吧，简单又好记。这天，药铺的杨大夫找了过来。秀才，不是我非得催你还钱，实在是这要钱拖得太久了。我这个药铺小本生意，没有钱财进门，我也很难周转的。裴秀才面对杨大夫的催债面露窘色。杨大夫，你能再缓些日子吗？我这边一有了银钱马上还你，还望你宽限些时日。杨大夫深深叹了口气，甚是无奈。秀才，要不是家里那人催得紧，我如何会在大庭广众之下催着要你的要钱？你也可怜可怜我这老头子吧。杨大夫，你别说他，这是怪我。裴秀才之前已经凑够了钱，想要还你来着，后来我身上受伤，没带够银子，就借了秀才手上本应该还你的银子。你看时间久了，秀才也没催我这段时间都在挣银子，准备还他。你若生气，就怪我，莫怪裴秀才，他欠你多少银子？2两8钱。女孩把身上所有的铜板都拿了出来，数了数，一起递给了杨大夫。你数数，看够不够？杨大夫数清楚钱后，笑眯眯的走了。裴秀才站在那里一动也不动。
我明明不是什么好人，一直在利用他，怎么就值得他一而再再而三的相帮我的同时还照顾我的颜面，把所有的责任往自己身上揽，让我不沾染任何污垢，还平白得了大善人的称赞。我这样一个清冷不好相处、挑三拣四、脾气臭、相貌丑陋还毒舌的人，真的不值得。你怎么了？傻了吗？欠你的银子我会尽快还你的。有件事情想要求你。裴秀才疑惑的眼神盯着他，求我？我有什么可求的？我想学认字，你可以教我吗？你收女学生吗？你收学生的束修是多少？裴秀才此刻还有什么不明白？他连不还钱的理由都想好了。裴秀才轻轻的笑了一声，1两银子月钱，外加4升新米，3斤上好猪肉，2斤梨花白酒，逢年过节也要送礼。你还要学吗？陈十一用手指掰算，梨花白要多少铜板1斤？大概40文。这么精彩的视频，看得我都饿了。我先找点吃的垫垫肚子。刚好前几天我在抖音商城买了3只松鼠的红枣富铁软糖，枣香浓郁，口感 Q 弹，官方正品，身边的人都在这里试吃。点商城进大牌试用，或者直接点击评论区就能买，超多零食新品，好吃划算。大家也快点评论区选选吧。每个月折算下来应该要2两银，家中的花销1个月大概3两银，那1月下来我必须要挣5两银子。除去成本，我一天最少要卖70个饼，生意最好的时候才卖了200多个铜钱，按理说刚刚好够，但人都会吃腻的，而且镇上就那么多人，只怕往后生意会淡下来。裴秀才看着他苦恼的样子，抿嘴笑着。能用刚刚的银子学一段时间吗？如后期我能交上束修，你再教我。裴秀才点点头，自然可以。你已认识这么多字。裴秀才实在惊奇，难道还有谁在教他？别人认字的时候，我偷着学了几个。那你需要我教你些什么？什么都可以。裴秀才轻笑了一声。你笑什么？这有什么好笑的？我这有几本书籍，你既然认字，我把书给你看，给你解惑讲义，这样你会进步得更快一些。就这样，陈十一跟着裴秀才认识了更多的字，读了很多书，偶尔他也会有点疑问。贫贱之交不可忘，糟糠之妻不下堂，为何要用糟糠2字？这只是一个寓意，即使以后荣华富贵，也不能抛弃与自己共患难的妻子。糟糠是指粗劣的食物，代表着艰难困苦的日子。陈十一想了想，我不喜欢这2个字。为何？糟糠这2种食物我都见过，也见人吃过，但后来村长家把这2样喂给猪吃了。最穷的时候，村长的妻子也陪他一起吃过。之后村长发了财，手上拽着银钱，却让曾经的糟糠之妻病死在茅草房里，选择和其他的女人过日子。当男人有了荣华富贵，又有几人愿意提及以前贫苦的日子？糟糠之妻不下堂，这世上无几人能做得到的。裴秀才张了张嘴，却发现满腹诗书的他竟无词可辩驳。裴秀才望着旁边空荡荡的摊位，有点心不在焉。陈十一究竟去哪里了？已经3天了，读书岂可半途而废？像他这样3天打鱼2天晒网，如何能学得好？他按住心头的焦躁不安，装作不经意的和一旁的赵婶子谈起陈十一的去向。赵婶子摇了摇头，我也不知道，应该是家中有事吧。也不知道他家中出了什么事情，有没有需要帮忙的地方。当天晌午，陈十一终于回了来，裴秀才见到他放了心，但又立刻板着脸。你去哪里了？也不知道要打声招呼，别浪费你教的束修。陈十一仿佛没看见裴秀才愠怒的神色，面上尽是喜色。遇到什么事？为何如此开心？我发财了。陈十一从怀中掏出一只精致的狼毫，送到裴洛书的手中。这是送给你的，你的那只笔毛都快掉完了，还在用，给你买一只新的。裴秀才微怔了，心里泛起一丝喜悦。为何？不是和你说了吗？我发财了。你发了什么财？他靠近裴洛书，悄声细语说着。我呀，卖菜挣了35两白银。裴秀才有点不可置信。谁家卖菜能挣那么多？是真的。你说说看，你怎么挣的？看得我都饿了，先吃点零食，马上跨年了。我在抖音商城买了徐福记沙琪玛，软糯香甜，蛋黄味足一盒，不到2位数。我还买了好多小零食，好吃又便宜。点商城进入秒杀频道，或点评论区就能买，超多优惠券限时发放。我给大家争取到了超多专属优惠，点评论区先到先得哟。今年了，一起准备迎接仪式感吧。能挣这个钱，说实话，我觉得应是财神来光顾我了。前日我挑了一担子青菜去往县城。那天我看见素娘嫂子往墙上泼水，然后生出的丝丝缠绕的白雾，有点仙气飘渺之感。我想应该是墙面上什么东西起了作用，于是我用布巾小心翼翼地从墙面刮了一层下来，放在盆中，用水一浇，果然又显出了白雾。所以你用这种办法显出你的菜与众不同。陈十一点头，本来是想尽快卖完罢了，谁知卖到一半被一个大管家模样的人给包圆了。你遇到了有钱人。我当时胡编乱造，说了几句没头没脑的吉祥话。裴秀才笑了，你这吉祥话估计不止吉祥那么简单吧？那管家问我这菜是哪里来的，为何会流露出仙气？我说这是自家种的，早晨起来的时候就这样了，平时都没见这样，说不得是哪位仙人下凡，见青菜嫩绿如翡翠，
带走了几颗，留下了仙气儿。你这嘴儿，但人家信了呀。你想啊，谁家的菜会这样？说不得你也是第一次见吧？后来发生一件事，那才让人想不到呢。什么事？那管家把菜买回去，给府内的老夫人说了这件事情，谁知一直缠绵病榻的老夫人，次日就能下床走动了。你说悬不悬？还有这事？我当时也不信，是第二日我来卖菜，管家一下子把菜给买了，而且嘱咐我不准卖给他人，连菜带赏银，一下子给了我35两。裴秀才一直笑着。你别笑，其实我觉得这也不算是怪诞之事了。一个人一旦有了在意的东西，整个人精气神都会不一样的，病自然就好得快些。那我过2日再摘菜去卖。裴秀才摇了摇头，不可。为何？你能得到这笔银子，是建立在他们的幻想之上，让他们觉得上天在眷顾，他们才愿意花这笔银子去买福气。但如果整个县城都是幻想破灭，他们就会觉得受了欺骗，你就会步入险境。11，你记住，物以稀为贵，以后卖菜莫再用这种方式，明白吗？陈11听了忙点头。夫子，还是你想的周到，不然我的小命交代了，都不知道问题出在哪。那你今日为何这样晚过来？你不说我都忘记了。他把包裹解开，里面是2本书和纸。我去县城卖菜，本就是为你打听一下，看有没有适合你挣钱的事情。我在县城转了很久，才发现墨香书店要请人抄书。我当时就把你给我写的10个字给掌柜的看，他一看，立即就同意让我带书回去抄。抄完2本给8钱，怎么样？裴秀才怔愣地接过书和纸，很是触动。用手机看这么精彩的视频不过瘾，推荐大家用抖音电脑版，大屏看电影电视剧更爽更高清，网友弹幕互动更流畅。小窗模式工作娱乐两不误，还可以免费设置颜值博主专属动态壁纸。快用你的电脑下载抖音电脑版吧。你去县城是为了我？也不全是为了你，我也想去县城看看，你别多心。裴秀才了然的点头，谢谢。谢什么呀？你现在可是我的夫子，为你做这点事情是应该的。还有啊，你抄快些，我把书交给书局时候，问问掌柜的，能不能让你长期抄书，这样收入就有保证，也无需再欠别人要钱了。你今天还有事吗？没事的话，早点收摊，我请你下馆子。裴秀才忙收起桌子上的东西。说到吃，你动作还挺快。食之性也，这是自然而然的事情。他们来到镇上一个偏僻的小酒馆。我娘以前带我来吃过这里的黄焖子鸡，鸡肉鲜嫩，汤汁浓郁，我也很喜欢。我也想尝尝。夫子，这是我自出生以来第一次下馆子。裴秀才感受到了陈11的喜悦心情。11，你知道男女大防吗？你是说男女有别吗？差不多是这个意思。当一个人每天想着怎样才能吃饱饭，这些男男女女的事情早已抛之脑后了。我觉得吧，那只是属于富贵人家的准则，他们地位高，有权有势，家中的女儿自然是金贵的，所以要放在家中好好养着，不轻易示于人前。他们像娇贵的花，而我吧，就像野地里的草，能好好活着就行。裴秀才看着陈11满足的笑容，分外好看。他明明长得一般，为何却让我看得心砰砰直跳？裴洛书急忙转过头，掩饰自己内心的异样。11，这几天你好像很忙，总不见你人影。我这2天把菜地里长好的青菜带到镇上卖，碰到一个奇遇，挣了30多两银子。什么奇遇？陈11把之前同裴秀才的话与温之恒说了一遍。你啊，真是个鬼机灵。